哟，这不是咱们学校的杂志基因吗？跑这么急，赶着去投胎？穿转来后继承的记忆里，这种羞辱是家常便饭。在这个基因决定命运的时代，无法觉醒的杂志，连呼吸都得看人脸色。哎呀，阿轩，理这种下板子干嘛呀？你昨天可是答应人家，今天要给买我那条项链的。如果现在动手，最多趁陈子轩不注意，让他破点皮流点鼻血。但对方好歹是 C 级觉醒者，自己被打回来是铁定的事。别急着走啊！初级基因诱导剂，官方售价8000星币，是原主做梦都想得到的东西。只要一支就有可能冲破基因锁，摆脱杂志的身份。想要？听说你的遣送单已经批了，再过1个月还觉醒不了，就得滚去资源星挖空。真可怜啊，既不贵也不求，真是无趣。哎呀，手滑了，要不你舔干净，说不定会有奇迹发生呢。这就走了，你跪下来求求我，说不定我心情好，还能再赏你一瓶呢。阿轩，别理这下等人了，快走嘛！废物，你这种基因缺陷的垃圾，这辈子也就配和那些发臭的异种尸体混在一起。该死，这下真要赶不上了。生物技术处理员实习，其实就是收尸人，专门处理从前线运回来的异种尸体，高辐射、高污染，随时可能感染异种病毒，没人敢干。但这35星币的时薪，也是贫民窟里人人眼红的高薪，更是我在这个世界唯一的活路。小子，来了啊！没骂人，没提迟到，甚至连那句招牌的扣50都没说。别这么看我，我今天心情好。军方刚送来个大家伙，3号冷库，1头王虫。午夜前必须分解完毕。王虫是虫族的5阶单位，星际战场上的移动堡垒。尸体里残留的神经毒素和寄生孢子，瞬间就能要了普通人的命。干不了，星币重要，但命更重要。别急啊，放心，军方那帮少爷兵做过初步净化了，死得透透的。额外加1000星币。现结。干了。肌肉记忆远比刚穿越3天的脑子更可靠。核心脑干最值钱的部分，只要把它切下来，那1000星币就到手了。看起来真的灭活了。那老东西这次居然没骗人。只穿越3天，体验卡就到期了吗？这死法真他妈憋屈啊！好饿，能量需要更多的能量。我没死，皮肤完好无损，甚至连一丝疤痕都没有留下。不仅如此，皮肤还变得异常坚韧，一种能轻易捏碎钢铁的错觉。自己似乎变得不一样了。没有穿越者必备的系统，更没有浮在眼前的数据面板，但我能看到自己的基因。原本代表人类的双螺旋基因链，此刻正被第3条漆黑的链条缠住。原来如此，王虫的生命质被这条黑色螺旋链转化为能量，修复了我的心脏，重塑了我的肉体。这才是我基因里潜藏的秘密，不是杂质，更不是缺陷，而是一种需要用异种能量才能唤醒的天赋。吞噬、吸收、进化，也就是说，只要有足够的生物质，我就可以无限变强。不行，现在还不是高兴的时候，不知道自己失控了多久，老孙更是可能随时进来查看，必须立刻处理好现场，然后像往常一样离开这里。已经够了。这小子居然还活着，小子可以啊，还真让你给搞定了。东西都在吧？不错，核心脑干的活性还高，这次军方那帮大爷该满意了。
你的防护服呢？孙主管，那王虫的神经棘刺还有反应，在我处理脑干的时候突然弹了一下，防护服当场就被腐蚀穿了，我吓得魂都飞了，怕上面有毒，就直接扔进焚化炉了。孙主管，一个普通人防护服被腐蚀还能活着出来，这小子是走了狗屎运，获得了什么奇遇？报废了，那套密封防护服3000星币，你小子这次算白干了。本来答应你的1000星币奖金，就当赔偿中心的损失。孙主管别啊，我为了干这活命都快没了，那1000块是我买基因诱导剂的希望啊。对，这才是下等底层该有的反应。行了，能保住命就不错了，还想要钱？这个月的薪水会准时发的，现在赶紧滚蛋。这是原主花光积蓄买来的，原本是为了监控那可怜的力量，期望有朝一日能突破普通人的界限。基因天赋类别：吞噬异种突变，进化方向排名1，天赋名称：暴食君主，天赋等级 A 级，天赋效果：吞噬食物后可以将能量储存在体内，战斗时瞬间爆发。饕餮胃袋、能量化石、大胃王，各种五花八门的天赋，核心都是将食物转化为能量，但没有一条和我这种直接吞噬一种血肉，并将对方的生命支票为己有的能力对得上。警告：您正在访问联邦禁忌知识库。根据基因安全法案第17条，任何涉及基因掠夺、基因融合等相关研究，均被列为最高级别犯罪，请立即停止您的行为。看来联邦的态度很明确，吃什么都行，但不能吃了别的物种，还把它的基因据为己有。必须规划一下接下来的路。首先，学校和处理中心的工作都不能停，这是目前最好的保护色。其次，是2个近在眼前的麻烦：陈子轩，还有老孙。陈子轩的羞辱是小事，但这种人就像苍蝇，总在眼前嗡嗡作响，惹人心烦，迟早会坏事。老孙则更危险，他的贪婪迟早会让自己做出更过分的事，得想个办法，一劳永逸地解决掉。我需要一个计划，一个能让陈子轩自顾不暇，忘掉他这个小角色的计划。那能对付陈子轩的刀在哪儿呢？李猛 ，B 级力量强化天赋，脾气暴躁，头脑简单，和陈子轩也是老对头了。李猛那帮人，陈子轩见他们就嘲讽是四肢发达的下等人，真打起来，保安永远偏袒陈子轩。李猛憋了一肚子火，逮着机会就想揍他。根据原主的记忆，陈子轩的女友丽丽最近一直缠着要买橱窗里那条银链子，而李猛那帮体育生每天晨练完都会在7点15分路过这条巷子去吃早餐。现在是7点整，我再赌一个巧合，反正成本只是指尖的一点水汽，成了我就能清静好几天，专心研究自己的能力，不成就再想别的招。阿轩，人家真的想要橱窗里那条项链吗？你就买给我吗？那破玩意儿一看就是仿货，也就骗骗你这种没见过世面。我没写过，不是我写的，那是谁？难怪这几天陈子轩看光脑是躲躲闪闪的问跟谁聊，陈子轩就说是妈妈找他，我当时没多想。陈子轩，你给我停车！大早上的你发什么疯？我发疯？你自己看，你把老娘当什么了？什么乱七八糟的？又是这辆破跑车！陈子阳，你有病是吧？把路堵得严严实实，当这是你家客厅呢。李猛，你算个什么东西？老子的事儿轮得到你管？你们疯了吗？你知道他爸是谁吗？感动轩哥，兄弟们上！运气不错，虽然这场闹剧最多让陈子燕焦头烂额几天，但已经足够了。东海市14区城南中学，名字听起来像模像样，实际上是一所3流学校，专门接收来自贫困窟的普通学生，以及像陈子轩这样有点天赋但更想当土霸王的富二代。来了，陈子轩来了！我靠，他脸怎么了？好像被人打了。好家伙，原本还算人模狗样的脸，现在肿得跟刚出锅的发面馒头似的。看什么看？再看把你们眼珠子抠出来当泡菜！
茬儿，轩哥，要不要去医疗中心看看？看个屁！李猛那头蠢牛，老子迟早废了他！还有那个在玻璃上写字的，别让老子逮住，不然非把他剁碎了不可！上课，今天继续讲联邦的权力结构。联邦表面是委员会制，实际上，三足鼎立：政府、军方还有财团。财团30年前虫族入侵，战争打了10年，联邦军方拼死抵抗，死了几千万战士，才把虫族挡在边境星域。仗打完了，人类也残了。这时候财团跳出来了，垄断能源、基因技术、星门航道，把战后红利吃得干干净净。咱们现在吃的营养高，住的烂尾楼，甚至呼吸的每一口空气都得给他们交钱。就是，这帮吸血鬼！老子昨天去黑市买基因优化液，花了我爸半年积蓄，结果屁用没有，全是兑水的假货。财团那帮狗粮养的，我哥在矿星挖矿，累死累活，却连命都保不住。自己没本事，买不起正规药剂，赖谁？一群只会抱怨的渣子，活该一辈子烂在地仓里。骂完了，就继续上课。李猛又来了，这是要2番战，有好戏看了。陈子轩，嘴巴干净点，有种就冲我来。李猛，这可是你自找的，都给我住手！李猛，又是你想被季大开过禁闭是吧？都给我散了！少废话，别在这儿惹事。李猛，听见没有？陈少，您别跟这种人一般见识，我这就让他们滚，别脏了您的眼。我们走。很好，仇恨的种子已经种下，并且在不公的浇灌下生根发芽了。李猛和陈子阳的梁子算是彻底结死，短期内陈子阳所有的精力都会用在和李猛的明争暗斗上。哟，小江来了啊！孙主管，怎么样？昨晚睡得还好吗？没做噩梦吧？还好，就是一闭上眼就想起那东西。没事儿，都过去了，大难不死必有后福嘛。对了，小江啊，跟你说个事，今天早上中心的技术员对设备进行例行检查，发现3号焚化炉昨晚的能量度数有点问题。能量度数什么意思？小江啊，焚化炉转化的能量连预期的1半都不到，那缺失的一大块能量去哪儿了？你再仔细想想，昨晚在处理王虫的时候，有没有发现什么特别的东西？不妙，没想到在这里大意了。这老狐狸竟然连焚化炉的数据都会去查。孙主管，我不知道啊。那王虫的野液腐蚀性太强了，防护服胸口破了个大洞，把我吓坏了。我把它推进焚化炉后，脑子一片空白，就胡乱按着那个焚化按钮，好像火确实比平常大了很多。孙主管，我真不是故意的，我就是太害怕了，您可千万别扣我工资，我还要攒钱买基因诱导剂呢。原本以为这小子走了狗屎运，偷偷藏了什么宝贝，现在看来就是个被吓破了胆，连紧急增压焚烧会极大损耗能量转化率这种常识都忘得一干二净的蠢货。哎，原来是这样，我就说嘛。行了，没事了，你这小子也是命大，就是胆子太小，成不了事儿。这样，今天你去2号冷库，把那批新送来的小型异动尸龛清理一下，那边没什么人，你也清静清静，压压惊。这老东西不死心啊。2号冷库没什么人，清静清静，恐怕是想再观察自己一次吧。这些怪物对普通人来说是噩梦，而对现在的我而言，这里是菜品丰富、琳琅满目的免费自助餐厅。但我知道，此刻暗中一定有一双眼睛在盯着我。忍住。毒素晶核，这是喷射蠕虫体内毒素的精华凝结物，是制造生化药剂和武器的材料。在黑市上，这么一小颗，至少值5000星币。
都足够买一支最低级的基因优化液了。根据联邦的规定，所有有价值的生物材料，在被运送到处理中心之前，就应该由专门的后勤部队先行取走。这种东西绝对不应该出现在这里。干快点，处理完早点下班。昨天的王虫，果然是老孙给自己开的私活。今天这枚毒素晶核，同样是本不该出现在这里的东西。它被藏在一具低级艺术尸体里运进来，这说明背后有一套完整的流程，有军方的人在利用处理中心的渠道进行着系统性的走私，而老孙很可能就是那个内应或者肉钉之一。进来，孙主管。干完活了，干完了就赶紧滚蛋，别在这儿碍眼。孙主管，我今天运气好，在处理一批喷射除虫的时候发现了这个，我看着不像普通石头，不敢私藏，第一时间就给您送过来了。这枚晶核是我故意放的，半小时前我还特意去2号冷库晃了一圈，就是去确认那具藏着晶核的蠕虫尸体有没有被这小子发现。昨晚王虫的事情让我觉得江哲这个小子有点邪门。我在灰色地带行走了半辈子，从不相信运气，只相信可以掌控在手里的东西。我设下这个局就是要测试2件事：第一，测试这小子够不够敏锐，或者说他的运气是不是真的那么好；第二，也是最关键的，测试这小子在发现后会不会选择私藏。结果对方不仅找到了，还懂事的第一时间上交了。这意味着这小子虽然有点小运气，但本质上还是个好拿捏的、懂规矩的聪明蠢货。这种人最好用，也最适合拿来被背锅。小江啊，你很不错，很懂事。这东西不是什么好玩意儿，沾上了会惹大麻烦。你没私藏是对的，聪明人才能活得舒服。这是给你的奖金，今天的事烂在肚子里，以后再有这种运气，第一时间报备，好处少不了你的。谢谢主管，谢谢主管。行了，你这小子还算机灵，以后就别去大厅跟那帮蠢货挤了。5号冷库不是空着吗？以后归你了。有些硬骨头我会让人直接送到那儿去，那里清静，没人打扰你。对了，5号冷库的监控线路老化了，这2天注意点。谢谢主管，我一定好好干，绝不辜负您的栽培。去吧。没人愿意处理的硬骨头，那通常意味着更高级、更完整的异种尸骸。对别人来说或许是麻烦，但对我而言，那是为我一人开放的盛宴。小江，今天又去5号库？先去忙了。这小子运气真好，被老孙看中了。可不是嘛，独占5号冷库，那可是能接触高级货的肥差。3阶幽眼飞虫，动态视觉和高速飞行极强，战场低空侦察突袭噩梦，价值远超甲壳虫、喷射蠕虫。监控灭了，哪里是安全？分明是让我放开手脚。饥饿感比昨天更强，这是进化的信号。江哲啊江哲，身躯可以异化，但灵魂不能。口感鲜辣，后劲十足。体内黑色基因链在疯狂转动，分解能量，吸收1/10精华，饱腹感拉满，吸收到极限，再多会能量溢出，还会留下异常的度数。这是基因掠夺后的融合。热感视觉比普通热成像更高级，能看到能量流动。低温和障碍物会削弱效果。
成功了。都被他处理掉了。被发现了吗？高阶觉醒者感知灵命，或许是本能警惕，或许已经暴露。小江，活干完了。主管，5号库里的东西我都处理完了，效率还行吧？不错，比我预想的快。看来你小子是真有这方面的天分，好好干，亏待不了你。有机会给你弄个大家伙。谢谢主管，我一定珍惜这个机会。哼，臭小子，加油干吧，老子的养老金就靠你了。超速复生，热感视觉，外骨骼角质层，无限吞噬天赋，第3条基因链凝实，热感视觉突破10米，钻石墙壁近乎透明，还能通过热源判断定情绪，紧张升温，说谎鼻周升温。军方供原材料，老孙处理筛选，高价值材料流向昆仑实业，另一部分换现金资源。3方勾结，军方、财团、神秘组织，都是惹不起的庞然大物。越是复杂的利益链条，越是容易被利用。只要找准切入点，以小博大，撬动整个局面，也不是没有可能。信标指的是被植入了微型追踪器的一种尸骸，用于监控货汇流向，防止内部人员私吞。水耗子是黑化，指代这些负责处理尸骸，随时可能死掉的底层人员。这个称呼倒也贴切，在那些大人物眼里，这些人确实和下水道的老鼠没什么区别，都是随时可以牺牲掉的消耗品。净化率指的是提炼出的生物材料的纯度，直接关系到价格。而那个反复出现的黑潮，指向了一个具体的地方。黑潮即是距离18岁越来越近，留给我的时间不多了。如果不能给自己伪造一个合理的觉醒者身份，我迟早会因为杂质基因被发配到资源星，购买高品质的基因诱导剂，伪造觉醒假象。黑潮无疑是最好的去处，可问题是，我一个无名小卒，怎么进入那个地方？就算侥幸进去了，人生地不熟，恐怕连怎么死的都不知道。我需要一个引路人，一个熟悉规则又能为我提供币的引路人。老孙，这个贪婪、狡诈、自私的老东西，无疑是我目前能接触到的最好的跳板。3125块，这是我现在的全部家当，也是我唯一的筹码。孙主管，那个主管，您看我这工作也干得挺久了，我也快18了。要是再不觉醒，这辈子就完了。所以呢，想让我给你加工资，还是想让我给你写封推荐信？不是的，主管，这是我全部的积蓄了，2125块，是我这几个月省下来的，还有您上次奖励的1000块，我1分都没敢花，加起来一共3125块。我想买一管好点的基因诱导剂，赌一把。可是官方渠道的太贵了，最便宜的都要5000起步，而且那些低端货对我这种杂质基因根本没用。我听说有一些特殊渠道能弄到效果更好的，价格也更合适。能不能发慈悲，帮我指条路？我真的不想去矿星啊，主管，我不想这辈子就这么完了。真的走投无路了，3000多块对你这种底层人来说已经是全部身家了。你小子干活利索，嘴巴严实，从来不多问也不乱说。这几天在5号冷呛清理那些硬茬子，效率比之前那几个水耗子高了1倍不止。你小子看来是把我之前说的话放在心上了啊，所以我才拼了命的去找这些。我只是不想上死的不明不白啊。我知道自己是杂质基因，但我真的不想就这么完了。我还年轻，我还想活下去。行了，别在我这儿嚎丧，听着心烦。黑市的水深着呢，你这点钱下去，连个响都听不到。那些卖药的看你是生瓜蛋子，张口就是10倍价。你这3000块，最多买个安元剂回来。我也不是不帮你。记下来，这是一个半公开的入口，进去以后别说是我介绍的，听见没有？记住了。里面的东西看看就行，别乱问，找到卖药的谈好价格，拿到东西就走。要是惹了麻烦，没人能救你。行了，滚吧，明天还是照常上班，别耽误活。我明白，谢谢主管，真的太谢您了，我一定小心，一定不给您惹麻烦。那里面鱼龙混杂，骗子比真货多10倍，能不能在里面找到靠谱的东西，就看你小子的造化了。不会的，主管，您的大恩大德，我一辈子都不会忘的。我需要一个代号，一个能代表我，又不会暴露任何真实信息的代号。叫什么好呢？我的基因深处那吞噬一切的渴望，就叫美食家吧。这个地方简直就是天堂，未来的发展离不开这里。这里虽然混乱，
但也有着自己的秩序。交易双方通常会使用各种暗语和黑话，并且有认证的账号极度注重信誉。一个信誉破产的 ID 会立刻被所有人拉黑，再也无法在这里立足。全是骗子，他们的话术漏洞百出，真正的好东西不可能这么急着推销，更不可能主动降价。这个幽灵有点意思。蓝月是一款颇有名气的基因诱导剂品牌，以成功率高但副作用难以预测著称。我要的不仅仅是药剂，更是要通过这次交易试探出一条稳定的黑市渠道，所以必须当面交易。我的规矩不当面，要么邮寄，要么滚。这是做给幽灵看的。一个有渠道的卖家不会像骗子一样上蹿下跳，但如果他手头紧，看到一笔生意可能被抢走，他的心态就会发生变化。对方这么快就松口，证明了2件事：第一，对方确实很需要钱，而且很急；第二，对方的底下就在3000左右，自己正好卡在了对方的心理价位上，就这一条路进出。要是对方带了人或者设了埋伏，一眼就能看出来。表温度正常，心跳平稳，体内没有能量流转的高热区域。普通人今晚不光要拿到货，还要把这条线握在手里。对方很警觉，没有直接走到交易点，而是在巷口站了快1分钟，观察周围。你迟到了。路上有点事，东西呢？蓝月3代，检查一下。3000，你数数。合作愉快，以后有需要可以通过论坛联系我。等等，还有什么事？我怎么知道这东西是真的？基因诱导剂这玩意儿喝下去才知道效果，要是假的或者是有问题，我找谁去？我有信誉记录，出问题可以找我。售后，等我发现有问题，你这 ID 早注销了吧？而且你是什么大人物吗？一个卖药的也敢跟我谈信誉？那你想怎么样？简单给我一个保证，一个能让我随时找到你的保证，比如你的真实身份。不可能，你坏了规矩。规矩是强者定的，今天在这里，我就是规矩。觉醒者，我再问一遍，你的名字、住址，所有的一切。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是吗？看来你很不配合。你要干什么？无耻！既然你不肯说，那我就只能用我的方法来了解你了。给你最后一次机会，你的名字，你的住址。你要带我去哪儿？你放开我！去一个能让你开口的地方。看来这东西除了绑货，还能有点别的用处。我的耐心是有限，你再不说，我不介意把你和这些垃圾一起压成一块铁饼。苏萧月，大声点。苏萧月住在哪儿？第16区集装箱聚落 B-7号。走吧。去哪儿？去你家。我需要确认你有没有说谎，也需要了解你的价值。到了。小月，到底想怎么样？你在和谁说话呀？妈，没事，是我一个同学路过来找我问点事。同学，你这么晚还在外面，是不是又去？没有妈，我就是和同学聊聊天。您好好休息，我一会儿就让他走。苏小月，这个月的利息该交了，别以为关上门就能不认账，再不开门就把你门拆了。利息呢？还是说打算拿你自己抵债？彪哥，钱我很快就凑齐了，再给我2天行吗？2天？上下周你也是这么放屁的？那就看你会不会来事儿了。今晚陪哥几个乐呵乐呵，哥哥一高兴，说不定能再给你宽限几天。放手，我有钱，这是我刚收到的货款，先给你。3000，打发叫花子呢，这够个屁！欠了我们黑水帮20万，你以为是买糖吃吗？不要，求求你不要动我妈！再不还钱，按照规矩，你和你那个瞎眼老娘就只能改造成人偶，给我们打工还债了。这真的是全部了。3天，再给我3天，我一定把剩下的凑齐。行，看在你这么懂事的份上，老子就给你3天。3天后钱没到账，你就跟你妈一起等着被做成人偶吧。你还没走？你一个普通人是怎么在黑市生存的？你到底是谁？回答我的问题。你应该是一个聪明人，不要浪费我的时间。我觉醒了，但我运气不好，是个废天赋，1级数据感应，
除了能感知附近的信号变动和速觉疗，没有任何战斗力。在官方评级里，这就跟残废没两样。数据感应很好，那你的蓝月3代是从哪儿来的？我有一个上线，代号叫炼金学生，我没见过本人，所有交易通过加密屏和死火箱完成。他手里不光有药剂，还有很多违禁材料。你们下一次交易是什么时候？30万的事情我帮你解决，条件只有一个，从现在起，你在黑市的所有渠道、所有情报都归我。你的条件，我答应，但他都是单向联系我，我不知道怎么找他。可是30万，你从哪里凑这么大一笔钱？这是我的事。这个月利息多少？2万。这3天，你最好待在这里，哪儿都别去。我的消息随时会到。萧月，那个男人是谁？妈，你别担心，他会帮我们的，我们很快就能离开这里了。他会伤害你吗？最近这段日子过得是真滋润，上面查得松，下面也没给他找事儿，油水都比之前高了1成。照这个进度，再干个5年，就能去第3区买套带落地窗的大平层，提前过上退休生活了。主管，没打扰您休息吧？没事。主管，我成功了。成功了？什么成功了？就是您上次给我的那个路子，我用全部积蓄买了支基因诱导剂，没想到真让我觉醒了。哦，你小子还真让你赌赢了。嗨，别提了，就是个没什么用的龟壳子，除了皮厚点儿，稍微能扛点揍，一点攻击力都没有。防御天赋，不错，硬度还行，但也就那样。主管，我为了买药剂，把钱都花光了，还欠了点债，您看能不能给我安排点别的活？只要能赚钱，多脏多累的活我都愿意干。小子，想赚钱是好事，就怕你有命赚没命花呀。把5号库清场，把那头凯兽送过去。对，就是那个大家伙，我让人去练练手。走吧，机会给你了，能不能抓住，就看你的造化了。谢谢主管，谢谢主管。行了，把腰直起来，好歹也是个觉醒的人了。跟我来吧，让我看看你的壳够不够硬。4阶异种岩坎兽，这玩意儿的败壳是制造重型机甲的顶级材料，光这一身皮，黑市上就能卖到70万星币。但它的血液全是高浓度磷酸，解剖的时候手一抖，酸液溅到甲壳上，这几10万就打水漂了。而且那酸液要是溅到人身上，骨头渣都不剩。小子，以前你是个普通人，1个月亲死累活也就几千块，现在你是觉醒者了，我老孙也不亏待你，把这活干漂亮了，材料完整度超过70%，我给你1万。一天赚以前半年的钱，这买卖做不做？1万？怎么嫌少？不，我想做，我做梦都想做。小江啊，丑话我说在前面，上一个弄坏我货的倒霉鬼，现在还在地巢的营养液回收池里当过滤器呢，你应该懂我的意思对吧？我懂。谢谢主管提携，我拼了命也会把它处理好，好好干。这扇门在接下来的几个小时里不会被任何人从外部打开。老孙说的没错，这确实是个硬骨头，硬度甚至超过了之前的5阶王虫。不过越强吃下去才越补啊！一个聪明的猎手，哪怕是偷吃，也要吃得优雅，吃得安全。这种酸性还可以。这些东西和他并肩作战过，这些全是老孙眼里的宝贝，一片就能在黑市换几千星币。但我的目标是隐藏在甲壳之下的血肉精华，这要是一刀切错，高压酸液炸开，整块肉直接报废，搞不好还得搭上一双眼睛。陶瓷耐酸，但极脆，必须避开所有硬骨头。还好，这头岩凯兽血管分布不算变态。热源隐匿，这意味着只要我穿着这级装甲，任何基于热感应的侦查手段都对我无效。小子，干什么呢？怎么还把门锁了？在里面偷懒吗？主管，我怕有人不小心闯进来打扰到我工作，这东西太贵重了，我怕一分心就弄坏了，到时候赔都赔不起。
歪理还不少。这，你连肉都剔出来了，没有一滴酸液渗漏，简直完美的不像话！妈耶，捡到宝了啊！材料完整度85%，市面上的熟练工能做到75%就算烧高香了，你小子干到了85%，这一波的溢价别说换悬浮车，换个小情人都够了。主管，是不是我哪里做错了？老子以为你就是个剥壳的苦力，没想到你还是个手艺人，这活干的绝了！谢谢主管夸奖，我就是想多赚点钱，所以特别小心。小心好，干这一行小心才能活得长，难怪你要锁门，干得对，下次继续锁着，别让人打扰你。拿着，这是3万。主管，这说好的1万，这太多了，我不能给你，你就拿着。好手艺就值这个价，跟着我老孙干，吃香的喝辣的少不了你。还有，赶紧去官方中心把天赋认证了，以后还有这种好活，老子都给你留着。是，我明天就去。我得赶紧去联系买家，这批货绝对能卖个高价。根据原主的记忆，觉醒者认证有一个无法绕过的环节——基因波段深度扫描，那是一种能将人体基因序列像剥洋葱一样层层解析的技术。到时候我的3螺旋基因只要检测必定会暴露，要么绕过基因扫描，要么在扫描的瞬间让仪器看到它该看的东西，但这取决于那台仪器的视力到底有多好。苏萧月，一个看似只能用来蹭网的辅助天赋，是我破局的唯一希望。钱凑到了吗？这里面是2万，现在帮我做一件事，做好了，这钱就是你的。你说。我要知道第12区觉醒者管理分局使用的基因检测设备的具体型号。啊，这些设备大多是联邦统一配发的。我要确切的型号，不是你的猜测。不光是型号，还要它的检测精度参数，尤其是它到底是全基因团测序，还是仅针对显性基因波段的阈值扫描。分局的内网用的是军用级防火墙，直接黑进去，3秒内就会被锁定，我们俩都得完蛋。如果是联邦军用 I 型或者科研级深潜者，立刻拿走这张卡，连夜提离东海市，从此亡命天涯。但是，他们的设备维护日志是外包给一家叫蓝天科技的第三方公司，而这家公司的服务器简直像个筛子，到处都是后门。通过维护事迹反向军锁硬件信息。第12区觉醒者管理分局基因检测室，设备编号 A7721，有了。设备型号盖亚3型，版本民用基因波段，上一次系统更新10年前。你好。那个做一下初次觉醒认证，去 B3区等待。编号 A734，请进入1号测试间。手传放感应器上，用的基因诱导剂是。哼，运气不错。说吧，觉醒了什么天赋？好像是防御类的。行吧，先测试基础数据，去对着那个测试桩，用你最大力气打1拳。还行，勉强通过。下一个天赋验证，站到那个红色区域里去。1阶能量光线，强度递增。撑不住就喊，别死我这儿。写实诊报告很麻烦的。明白。实体化外置装甲还是顺法？给你加点料，1阶巅峰。好了，测试结束。我不行了。天赋生物装甲初评 C 级，评价硬度可观，可塑性极强。小子，你运气不错，这种天赋去给财团当保镖，或者去军队当个重装步兵，这辈子算是端上铁饭碗了。谢谢长官。行了，最后一项，躺进去，扫个基因序列就完事儿了。这是什么鬼东西？为了一个贫民窟出来的杂志基因小子，再折腾一次，多一事不如少一事。要是拉了警报，这周都别想下班了。小伙子，你运气真不错，杂志基因能觉醒 C 级天赋，这在整个东海市都很少见。好好努力，别浪费这份好运气。有空去天穹区的大医院挂个号，你这种罕见样本，说不定能被哪个研究室看上，招你去当个小白鼠，每天躺着就能领钱。谢谢您的建议，我记下了。是我，今晚8点，14区罐头厂顶楼天台，带上那张卡。另外，我有一个新任务要交给你，待会儿你去约黑水帮的人，把这个月的利息还了，地点定在宋石巷。好的，那你说的任务是？帮我盯一个人。谁？城南中学陈子轩。为什么要监控他？这不是你需要问的。我要知道他几点起床，见了谁，说了什么话，他在网上搜过什么，下载过什么，哪怕是浏览记录，我都要知道。
尤其是关于昆仑实业的字眼，一个字都不能漏。记住，我要的是结果。如果你做不到，或者让我发现你藏着掖着，我不介意换一双眼睛。至于你和你母亲，我明白了。很好，别让我失望。哟，小月妹妹，挺准时啊！钱凑够了吗？还是说准备肉偿啊2万，这是这个月的利息。哎呀，小月，哥哥就知道你有本事，之前那些狠话都是激励你的，你看这不就逼出潜力了吗？既然利息还上了，那咱们就是一家人。本金的事不急，慢慢还，只要你每个月按时交利息，哥哥保证这片没人敢动你和阿姨一根手头。我可以走了吗？走，当然可以走，记得常联系啊，妹子。彪哥，就这么放他走了？这娘们儿肯定有鬼，3天弄2万，怕不是避上大款了？是啊，彪哥，要不咱们跟上去看看，说不定能干一票大的。蠢货，懂不懂什么叫放长线钓大鱼？这娘们儿现在就是一只会下金蛋的鸡，你把她吓跑了，老子再去哪儿找这么好的提款机？那就这么算了。算了？怎么可能算了？先让他交几个月的利息，等老子把他底细摸清楚了，再连人带渠道一锅端了，这叫价值最大化，懂吗，蠢货？彪哥英明，还是彪哥高？那是。真是可悲啊！贪婪已经为你们写好了墓志铭。陈子阳的事先放放，我要黑水帮和那个彪哥的所有底细。另外，查清楚他们嘴里那个工厂的位置。他在看着我，刚才发生的一切，那个男人都在场。做得好，那30万就不用还了。不用还了？这句话是什么意思？难不成，既然把灵魂卖给了魔鬼，那就做一个对魔鬼有用的人。做得很好，不得不说，那个丫头在情报搜集上简直是个天才。黑水帮的底库都被她扒干净了，组织架构、地下赌场的流水、保护费的账目，以及那个所谓的工厂。这就够了。今晚凌晨1点，16区废弃处理站，黑水帮交易高纯度晶核。货值100万，动作快点！处理完这2个废物，老大还在璀璨之星等我们回去呢。是毒蛇帮，这群疯狗怎么在这儿？还击！给老子还击！检测到压力异常，启动紧急封锁程序。不！开门啊！放我出去！我不想死！结束了。早上好啊，我是你们的老朋友强尼。不管你昨天是睡在垃圾箱里，还是哪个公司狗的床上，都给我把眼睛睁开，听听这个操蛋的世界又发生了什么新鲜事儿。首先插播一条官方笑话，简讯。我们亲爱的第16区那个鸟不拉屎的地方，昨晚举办了一场盛大的烧烤派对。官方媒体怎么说来着？恶性瓦斯爆炸。这帮穿西装的家伙是不是觉得我们的脑子也被替换成浆糊了？根据强尼我的独家线报，那地方昨晚可是热闹得很，黑水帮和毒蛇帮那群蠢货在那里开了一场盛大的交流会，结果这帮蠢货玩得太嗨，把自己全送进了分解舱。至于治安部说的严厉打击暴力，这大概是本周最好笑的笑话了。好了，各位，出门记得检查你们的护甲涂层，别指望那帮废物。全死了！那个把我逼上绝路的彪哥，那个不可一世的黑水帮，一夜之间人间蒸发。搬家。小月，这里好安静。妈，以后我们就住在这里了。房东是个好人，看我们困难，半卖半送租给我们的。这张脸怎么这么眼熟？奇怪，总觉得在哪儿见过，可一时之间又怎么都想不起来。次卧归你们，安顿好你妈，搞定了，来我房间。小月，刚才那是房东，声音听起来还是个孩子啊。进，把门带上。陈子轩最近几天在干什么？什么？如果是听力有问题，我不介意换个更机灵的合作伙伴。抱歉。还是说，你觉得这副样子能提高你的情报价值？抱歉。
陈子轩这几天很安分，除了上课就是回家，连璀璨之星都没去。为了监控他，我也回了一趟17中。你是江哲？既然被你认出来了，那么有些规矩现在就得立好。在学校你不认识我，也别试图跟我套近乎。接下来我要你做2件事：第一，继续查陈子轩，尤其是他在璀璨之星的活动轨迹。怎么了？出事了。我设置了关于生化处理站的舆情关键词，刚刚收到一条黑市的紧急推送。说重点。昆仑实业不相信这是简单的黑帮火拼，他们向天半司申请调动了一名回溯者。回溯是一种稀有的感知类天赋，能够通过现场残留的生物磁场或基因碎片，模糊还原案发时的场景。在这种侦查手段面前，普通的毁尸灭尸根本没用。如果被回溯者查到，那作为同伙，结果也不会好到哪儿去。慌什么？让他们查。可是那是回溯者啊，万一……没有万一。回溯者的原理是基于物质残留进行重构，就像拼图，前提是你得有碎片。但是如果连碎片都被强酸彻底溶解了呢？分解舱里装的都是高浓度工业酸液，混合了积压了10年的剧毒废料。那种东西能把有机物从分子层面破坏殆尽。当物质基础被彻底抹去，所谓的回溯只能看到一团毫无意义的酸雾。第2件事，既然财团的人在找凶手，那就给他们一点意外，转移一下他们的注意力。意外？陈子轩，你要杀他？他死了，事情一定会闹大的，这太冒险了。杀人是最低级的手段，尤其是杀这种有背景的蠢货。陈子轩虽然是私生子，但也是财团的脸面，他被暗杀，财团一定会不计代价的报复，那是给自己找麻烦。但如果他成了一个不仅无能，还给财团蒙羞的烂人呢？真特么是个烂摊子！为了中和里面的酸液，整整3个调队的防化兵，倒了1吨的中和剂，折腾了一整天，我们才能下脚。这凶手是有多恨这帮人啊？烂摊子？不，叶红，你用词不当，这是一件艺术品。艺术品？这里死了至少30人，连块完整的骨头都找不到，满地都是那种东西，你管这做艺术？正因为找不到，才是艺术。黑水帮的彪子，毒蛇帮的老三，这2个斗了5年的死对头，在生命的最后一刻，竟然以这种方式融为了一体。你中有我，我中有你，再也无法分割。这种终极的和解，难道不浪漫吗？收收你那变态哲学吧！昆仑实业那帮老东西正在上面施压呢，你是负责人，赶紧干活。好吧。天赋，场景回溯。怎么样？全是噪点，我看不到任何连贯的画面。这里太干净了，所有痕迹都被抹去了，连磁场都被搅碎了。预料之中，这种酸液配方混合了工业王水和高活性生物酶，它不仅能溶解肉体，还能破坏 DNA 链条，甚至中和生物磁场。更重要的是，这种酸液在封闭的分解舱里发酵了一整天。这种环境下，别说你的回溯，就是神来了也得捂着鼻子走。走吧，上去看看那个泄压阀。你看这里，这块合金是被人为卡进去的，正好卡在泄压弹簧的回弹点。也就是说，当压力过高时，阀门不仅不会打开排气，反而会被彻底死锁。精彩，太精彩了！凶手不仅卡死了物理阀门，还改写了底层逻辑。他把压力异常紧急排灰的指令篡改成了压力异常舱门锁死。这意味着什么？这意味着，这不是黑帮那帮莽夫能做出来的。凶手非常了解这台老机器，他利用了机器本身的保护机制，把泄压改成了锁死，把搅拌变成了绞杀。这需要机械工程造诣以及对生化处理流程的熟悉，甚至需要一定的计算力来计算压力临界点。黑帮火拼？不，这是一场精心策划的屠杀。能做出这种局的人，心理素质稳定，技术手段专业，且行事风格十分冷酷。嫌疑人画像出来了，记一下：男性，年龄35岁到10岁之间，性格孤僻，心思缜密。重点排查2类人：第一，曾在这个处理站工作过10年以上的高级工程师，因为被辞退怀恨在心；第二，因伤退役流落到下城区的前军方机械师或爆破专家。只有他们才有这种把工业设施变成杀人武器的技术，以及那颗冷酷的心脏。去查吧，在这个范围里找，凶手跑不掉。查的同时，顺便支点昆仑实业。虽然他们不想让咱们继续，但咱们可以借着查案的名义，把他们的底再摸一摸。嘿，伙计们，
我要收回昨天的话。神特呢的黑帮火拼，16区那个废弃工厂简直就是个人间炼狱。天剑司的洗地工在里面吐了一整天，据说里面连一块完整的骨头渣子都找不到。有内幕消息说，里面连一具完整的尸体都找不到，所有人都变成了一滩水。有传言说，凶手是一个反社会人格的机械师，或者是那个传说中的幽灵部队干的。机械师、幽灵部队，联邦的想象力有时候还挺可爱的。既然他们已经把怀疑对象锁定在了并不存在的隐士高手身上，那么自己这个小透明还能隐藏好久。老板，那个伪造记录搞定了，我根据您的思路稍微加了一点点细节。李猛那部分我加了点料。哦，至于丽丽那边，我发现这不需要我伪造。看来陈子璇这帮兄弟也不是什么好鸟，早就等着看他笑话了。干得漂亮，你的价值比我想象的还要高。走吧，去学校看看他们怎么演这出戏。猛哥，这是神州的。懂事儿，以后在学校谁敢欺负你们，报我名字。阿虎，你能不能稳重点？天塌下来了？不是天塌了，是陈子轩那个杂碎。你看这个，这是昨晚有人在厕所偷拍到的。李猛，哼，那个四肢发达的傻福，你们真以为他那身肌肉是练出来的？笑死人了！我找人查了底，那穷贵一直在偷打狂暴兽化剂。知道那是什么玩意儿吗？那是给地下斗兽场的变异野兽用的违禁药，便宜劲儿大，唯一的副作用就是小脑萎缩。怪不得他看着像个低能孩，原来是吃饲料长大的。我已经跟校董会打过招呼了，明早就把材料交上去，安排个突击体检，到时候直接取消他的特长生资格，让他滚回贫民窟去捡垃圾。这视频哪儿来的？匿名号发的，说看不惯陈子昂装逼。猛哥，这视频里陈子昂那样谁学得来？他说今天早上就要交材料，万一真安排体检，他敢！猛哥，你干嘛去？校门口全是保安，而且那群杂碎都向着陈子阳，你现在去是送死啊！撒手！哥，你别冲动，咱们可以想别的办法，或者找人求求情。求个屁！猛哥，真不能去啊！咱们忍一忍，忍一忍就过去了。你让我忍？阿虎，你特马是不是忘了那个杂志是怎么骂你哥的？他说你哥命贱，说你全家都是渣子，这特马你也能忍？他说什么？你是个怂包，老子不是。他不是说我吃树药吗？那我就让他亲眼看看野兽是怎么咬人的。星辰系列的限定款，陈子航答应下周就给我拿下。全东海市总共就3个名额，有一个马上就是我的了。这男人啊，就是贱骨头，你越不搭理他，他就越上头。陈子阳在外面是横，但在我面前，乖得跟猫一样。那是，学校里谁不知道陈少最听丽丽姐的话？丽丽姐，以后陈少要是组局，可别忘了带带姐妹们啊。放心，都是姐妹，其实也没什么难的，重点是要把控距离感，让他觉得你高不可攀。你们怎么了？没什么，就是一个搞笑视频，挺逗的。什么视频？给我看看。真没什么，丽丽姐，马上要上课了，我们先给我。丽丽，哼，别提那个蠢货，那个蠢女人，真以为老子喜欢她？要不是她还算放得开，活还凑合，早让她滚蛋了。轩哥，那玩腻了怎么办？玩腻了，送你们呗。那娘们儿虚荣的很，只要给钱就行。到时候兄弟们排好队，咱们主打一个资源共享。看来陈少对你还真是大方啊，一个月好几万呢，这价格算顶流了吧？是啊，毕竟是要排队的嘛，辛苦钱。我早就说他是个绿茶，就是装的跟真的一样。快发论坛，让大家都看看。
吵死了，都他妈闭嘴！陈子阳，你个王八蛋！操！大早上的你又发什么疯？我发疯！你特么敢打我！你把我当什么啊？要把我送给你兄弟，让他们排队！滚开，疯婆子！看什么看？都给老子转过去！给脸不要脸的东西！信不信老子现在就让你全家在东海市消失？陈子轩，李猛，你个傻子来干什么？老子今天就废了你！操，愣着干什么？拦住他呀！这个月的生活费翻倍，给我上！都给我上！你想干什么？让你举报我，让你断老子前途，让你造谣，让你说老子吃兽药！疯了！李猛疯了！快叫保安！叫保安！住手！都给我住手！快，拉开他！快，拉开他！加大功率，把他弄晕！你们拉开他！怎么回事？操，老实点！你他妈把他废了，你知道吗？我刚才踢到了吗？李猛这辈子完了，昆仑实业不会放过他的。做得不错，这个给你母亲。这太贵重了。你提供的情报值这个价，我需要的是有用的工具，继续证明你的价值，你会得到更多。谢谢，老板。不用谢，等价交换而已。陈子阳那边进展怎么样？我早上趁乱黑进了他的个人账户，他账户里的大额资金有虹膜和基因锁，我动不了。但他几个用来吃喝玩乐的小号里凑了53000新币，找黑市渠道洗一下，手续费10%，能到手4万多。先别动。可是我说了，别动，为这点星币引火烧身，不值当。明白了。除了星币，还有别的吗？比如他和昆仑实业的联系？有，账户里有定期的转账记录，备注是生活费，转账人叫陈如，应该是陈子轩的母亲。就在陈子轩出事后，他和一个叫刘老的人通过话，我截获了录音。刘老，那件事怎么办？子轩现在进了急救室，医生说伤到了根本。陈如，沉住气，只要人还在东海，解决不了的伤，这点小事不止乱了方寸。比起这个，我更关心那东西没出岔子吧。你也知道，我不做赔本的买卖。没，绝对没有，2天内肯定到。这就对了。只要您能，剩下的我来安排。把心放肚子里，好好睡一觉，等着接儿子出院就行。东西2天就能到，查一下这个刘老是谁，还有他说的东西是什么。好的。怎么了？是炼金术师，他发来消息说今晚10点会组织一场线上交易会。很好，等会儿我去会会他。进去之后，你还是幽灵。可是炼金学下的规矩是不许带生人，他真的会杀人的。放心，我心里有数，他不会动我。可是，解释一下，我什么时候允许带外人了？是我让他带我来的。炼金术师，我听说你这里有活干。哈，新人，幽灵从哪儿找来的蠢货？他没告诉你这里的规矩？看来幽灵没有教好你。在我这里，不懂规矩的人通常活不长。规矩是为了筛选废物，保证稳定。如果我带来的价值超过了破坏规矩的代价，那规矩还重要吗？一个打手，这就是你的价值？不，打手太低级了。我听说最近第16区很热闹，黑水帮和毒蛇帮几十号人一夜之间人间蒸发，现场干净的连天劫司的回溯者都一无所获。现在各个帮派都为了那片地盘争得头破血流，而我有办法搞定那块地盘，这个价值你感兴趣吗？你想说什么？别误会，那件事不是我做的，但我确实有能力搞定那块地盘。不过我对那块地盘没兴趣，对你倒是有点兴趣。想在我的牌桌上玩，可以。
你需要交出一张门票，或者说投名状。潜入昆仑事业的货运线，那和找死有什么区别？怎么样，有胆量接下这张门票吗？正愁怎么切入昆仑事业，没想到枕头就送上门了。成交。很好，我欣赏你的胆量，美食家。但黑市的牌桌，光有胆量可做不上来，你很清楚。连一句慢走不送都懒得说，还真够傲慢的。黑崖港7号波尾，昆仑齿业的货，10万星币，外加一个黑市渠道商的信任，这笔买卖风险极大，但回报也同样惊人。黑崖港的情报工作交给你了，没问题吧？嗯。小江来了，坐，别客气。无事献殷勤，非奸即盗，老孙必定有危险的差事要交给他。最近表现不错，是个干事的料。这是上次那头岩岗兽的额外奖金，在这个世道能干活的人不少，但像你这样懂事又能干的少见。这，主管，上次您都额外给2万了，我这不合适吧？拿着，这是你应得的，我也不藏着掖着了。我这儿有个肥差，利润大的吓人，敢不敢接？肥差，看来又有一种可以吞噬了。想，只要主管您吩咐，什么活我都能干。好，我就喜欢你这股子狠劲儿。主管，东西呢？东西不就在那儿躺着吗？小江啊，你还是太年轻。这是4阶异种拟态捕食者，这玩意儿的皮全是高活性晶体，死了都能折光，肉眼看就是隐形的。光学迷残，这种保命和刺杀的能力一定要得到。4阶，主管，这东西危险吗？富贵险中求嘛，这东西死了神经反射也还在。昨天2个倒霉蛋，一个被骨刺穿了糖葫芦，另一个手指头都被嚼碎了。但我看好你，你是防御系觉醒者，皮粗肉厚，正好克这玩意儿，非你莫属。干好了，这一单底薪3万，那个隐形线体卖出去，再分你1成。我才是个 C 级，万一……你不是缺钱吗？这机会可不是谁都有的，机会我给你了，你要是不中用，后面排队想接活的人多的是，到时候你这个位置，干，这活我接了。这才对嘛，好好干，我看好你。记住，核心和那2颗獠牙最值钱，必须完整剥离，其他的边角料你自己看着办，别弄太碎就行。4阶拟形捕食者，真是完美的食材。死了还能有这种力道，活着的时候得有多强？闹够了吗？这就是光学隐形线体，剩余的大部分还得留着交差，确实是好食材。昆仑实业，你们的安保系统再豪华，能防得住一个不存在的人吗？好小子，手艺真绝了！3万星币马上转你。至于那1成红利，规矩你懂，货出了手，少不了你的。谢谢主管，我一定加倍努力。行了，东西登记完，该干嘛干嘛去。说吧。绝对不对劲，有上次。是，您放心。明白，只要那东西到了我这儿，肯定给您处理好，没问题。今晚10点，没问题。5号库已经清空了，我也屏蔽了那边的监控，走独立通道。是巧合吗？去哪儿去了？今天有大活，给老子赶紧滚回来！啊，主管，我这才刚到家，饭都还没吃上一口。少废话！10点以前我看不到人，就给老子卷铺盖滚蛋！是，我一定提前到，您放心。真是麻烦。那个，要吃饭吗？我今天加了点合成肉。我端进去吃。今天太累了，吃完得补个觉。10点钟还要回去加班。没事别敲我门。
这种安保级别，运金砖都够了。有情况，在那边 A3区，第2小队立刻前往检查。队长，没有异常。叫什么叫？见鬼了还是想牛狗了？别一惊一乍的，差点把老子心脏病吓出来。都给老子打起精神来！上头交代了，今晚这批货有人盯着，都给老子小心点，别让老子背锅。以后得想办法搞个气味锁死或者信息素伪装的能力，不然遇到嗅觉灵敏的人就是活靶子。除了我，还有人要对这批货下手，有意思，不知道能不能找机会利用一下。这特妈到底是啥金贵玩意儿？催命似的，加班费也就够买几包烟。就你话多，哪儿那么多问题？干呗，早干完早下班，想死别拉上我。这种活干就得旺，知道多了，小心下水道里哪天指不定就多具尸体。敌袭 ！A 区3号门被炸开，重复 A 区3号门被炸开，有武装人员入侵，数量不明，请求支援。走，快去支援！留2个人看着，其他人全跟我上。到底是谁这么大胆，敢来黑崖港闹事？就是那个货车，直接把货车抢了！平等会，你们这群老鼠还真敢来！昆仑实业的走狗还想拦住我？就这点本事，给老子挠痒痒呢！神仙打架呀，打吧，打得越狠越好，只要不波及到自己就行。光学结藏只能作用于与我身体直接接触的部分吗？麻烦。这就是炼金血石药的东西。这东西对我没用，甚至可能有害。既然没用，那就拿去交易吧。做了个噩梦，一身汗，冲个凉。你醒了？怎么还没睡？我等会儿还得去中心加班。哦，那我给你热杯牛奶。来了，主管，您这是有什么大活吗？看您挺着急的。大活？哼，活还在路上堵着呢。你小子先去5号冷库等着，今天有块硬骨头要你啃。好嘞，货保住了。好，刘经理您放心，我在这儿候着呢，保证货到了第一时间处理，绝不耽误您的事儿。12点能到。好的，我们已经就位了，就等东西到了。还愣着干嘛？赶紧给老子卸货！快！都出去！狰狞的龙头，四肢粗壮有力，全身覆盖着一层厚重的，如同黑曜石般的龟甲，玄产地利龟。一种以防御力和生命力著称的4阶异种。还活着就好。小子，这东西是给昆仑实业一位大人物用的，尤其是他的心头血，必须在他活着的时候抽出来，才能保证活性，一滴都不能浪费。快，那帮大人物可等不及了，动作快点，磨蹭什么呢？一滴都不能浪费，听见没有？主管您放心，我知道轻重。
你稳住啊！你要是没干好，咱俩都得被扔进回收池。这劲儿太大了，我顶不住啊！顶住也得顶。你不是那个什么防御系天赋吗？用啊，硬扛也得给我把血抽出来。好。印中带着点点金芒的心头血，顺带身边的低温保存缓缓。好样的，江哲，没白养你这小子。剩下的就交给你了，规矩你懂。核心材料上交，其他的你自己看着办。弱太弱了，一头濒死的四阶异种就需要我用到大半的力量才能勉强应付。如果是全盛时期的四阶，我已经死了吧？元能化液，周天循环，2阶成了。起，没用一丝元能，纯肉体力量也达到了2阶。这还只是吞噬了一小部分，要是全部吞噬，这些人每个人体内的能量变动都不弱。这个为首女人，能量反应更是炙热。这帮人是冲什么来的？查货的问题？不对，货已经安全送到了。老孙刚才抱着箱子跑得那么快，肯定是去交差了。那会是什么？苏萧月之前说天剑司在查黑水帮灭门案的线索，不会查到处理中心了吧？不过还好，只要不是明摆着冲自己来的，就有操作空间。站住！天剑司办案，叶调查员，您听我说，我们这儿就是个处理尸体的地方。前阵子那黑帮火拼，能跟我们有啥关系？带过来，姓名、年龄、职位。江哲，下个月18，现在是实习技术员。觉醒者。是的 ，C 级，防御系天赋，联邦有备案。第16区废弃生化处理站的案子，听说了吗？听说了，强尼的广播里都说了。好像是瓦斯爆炸。瓦斯爆炸，瓦斯能把几十个活人连骨头带肉都融化成一滩水，连 DNA 都提取不出来吗？我不知道啊，我只是个处理移动尸体的。已经连续查了3天，一个有价值的线索都没有。几个嫌疑目标要么已经死了10年，要么根本不在东海市。至于那个真正的目的，查昆仑，同样一无所获，都找不出任何破绽。知道这是什么吗？这是神经抑制剂，能让人在保持意识清醒的前提下，完全失去对身体的控制。到时候问什么，身体就会回答什么。通常配合回溯使用，提取目标的记忆片段。小朋友，你也不想试试这个吧？叶调查员，我真的不知道啊，我就一实习生。是吗？那你解释一下，一个实习生为什么会在凌晨2点还留在这里？是主管，是孙主管安排的。他说这批货特别重要，催得又急，让我务必处理好。我只是个实习生，不敢不听啊。我只是按照流程操作，核心材料已经装箱封存了，就在冷库门口放着。报告叶组，材料箱完好，所有材料都是合规的。别动。地贴的第3基因链。C 级防御系，波动倒是对得上。刚才那一瞬间，明明感觉到了一股令人心悸的阴影，怎么一眨眼就没了？错觉吗？带他去外面等着，把他的档案调出来。叶组，要不要对他进行深度回溯？好的。叶组，这是他的档案。基因序列存在少量冗余，呈阴影斑块，初步判定为杂质基因觉醒后遗症，无明显危害，建议列为待观察样本。原来是个基因残次品，难怪刚才探查的时候觉得哪里不对劲。那是基因杂质造成的能量拥挤吧？行了，跟这小子没关系。再说了，深层回溯一次，老娘就得躺3天。明白。准备撤，这里没什么有价值的线索。走吧。刘经理，您要的东西都在这儿了，一滴都没少。不错。不过这些天剑司的调查员是怎么回事？刘经理，他们16区那个废弃工厂的案子，也不知道发什么疯，查到我们这儿来了。天剑司，走，去办公室看看。没乱说什么吧？没有主管，我就说您让我加班，别的什么也没说。好，做得好。你是？昆仑实业物流部经理刘承志，叶调查员。废弃工厂的案子是我们昆仑实业委托你们调查的。但你这算什么？帮我们查案，还是要查我们？刘经理，你最好搞清楚，老娘接这案子是因为你们在施压上面，我才不得不跑这鬼地方连轴转3天。叶调查员，注意你的态度。昆仑实业是受害方，不是嫌疑方。现在线索指向哪儿，我就查到哪儿。你要是觉得我查错了方向，可以现在就去撤回委托，正好老娘也不想管你们这破事儿。行了，你们是不是受害方，不是你用嘴说了算，得看证据。对了，刘经理，听说你们今晚在黑崖港丢了点小东西，希望损失不大哦。叶调查员，既然你这么尽职，那平等会那帮疯狗在港口闹事，你们天剑司是不是也该去查一查？刘经理，我现在很忙，没空管你们和平等会的破事，要不这样，这案子就到此为止，你们自己解决。叶调查员，
你这是什么意思？字面意思，我只是个打工的，上面让我查我就查，上面没要求我也懒得管。你们昆仑实业要是觉得不需要天剑司介入，我现在就可以撤。不识抬举，哼，吓死老子了！不错，小子，今天表现得很好，够机灵，没给老子捅娄子。回去吧，明天照常上班。主管，我好久没吃肉了，那乌龟的边角料我能不能带点回？你小子还挺会过日子，拿，随便拿，反正已经交差了，剩下的那些边角料放着也是扔进焚化炉，能吃多少拿多少，老子也切点回去炖汤。谢谢主管。本来还有一点担心这小子会不会生出异心，现在看来完全是多虑了。年轻人啊，就是嘴馋，不过也好，这小子越老实就越好用。进来。站着干什么？自己盛。我好，这是什么？昨晚剩下的边角料。哦。体内的3条基因螺旋链毫无反应，只是象征性的转了几圈，吸收到的能量微乎其微。高温破坏了异种基因的活性结构。这锅滋补高汤对我来说和白开水没什么区别。老板，昨晚黑崖港出事了，平等会的人和昆仑实业的护卫队火拼了2个小时。死了多少人？官方通报30个，黑市里的说法是死伤过百，整个码头被打成了废墟。昆仑实业在黑市发了悬赏，要平等会的人头，普通成员50万，核心成员200万，无限期，死活不论。平等会呢？没动静。有，反悬赏也挂出来了，针对昆仑实业的所有运输线，结一次货50万起步，抓到高管赏金翻倍。这是要打持久战的架势啊！还有，我截获了那个陈如的新通话。放。刘老，货送到了，还满意吗？哈哈哈，小陈你有心了，没想到我这把老骨头还能年轻10岁。那就好，年底的股东大会还请刘老多多支持。放心，你儿子虽然不成器，但只要能保住股份分红，你后半辈子也不用愁了。那就多谢刘老，我也就这点期望了，能保住现在的生活就够了。原来如此，陈如费尽心机弄来的4阶异种心头血，不是给儿子治伤，而是拿去给董事会的老不死续命，换取政治筹码。不过财团高层的博弈，我现在还没资格入场。眼下最大的障碍是老孙，那个独眼龙泰坦也太精了。江哲，给你妈送去，剩下那碗归你。我拿着，这东西对身体有好处，对你妈是救命药。我不希望我的员工因为家庭琐事分心。谢谢老板。味道确实顶级，但在他嘴里味同糟蹋。想要变强，自己就只能继续生吃。但如何在保持效率的同时，不让自己看起来像个茹毛饮血的怪物？或许该学学怎么做刺身了。我妈喝了汤，脸色好多了，甚至能下床走2步。她说想见见你。她说你是好人。我不是，我们只是利益交换。别给我发好人卡，那玩意儿我不在乎。无论你怎么说，那碗汤是热的，这就够了。行了，别废话了，该办正事了。今天晚上终于验到这位神秘的炼金术师了，去查一下平等会的底细，越详细越好。老孙的问题必须尽快解决。炼金学士或许能成为我的助力。聪明人的交易从来不是一手交钱一手交货那么简单，他一定会试探自己的底细，甚至可能设局，但这也是机会。炼金学士最关心的是什么？是利益，是稀有材料。他要的是一个能持续产出高价值货物的合作伙伴，而不是一个一次性的工具人。所以必须展现出足够的实力和潜力，震慑住对方，但又不能暴露太多，尤其是3螺旋基因的秘密。查到了，平等会地下3大势力之一，专门对抗财团剥削。他们的理念是打破阶级壁垒，让底层人也能活得像个人。成员遍布各行各业，从底层混混到政府都有人。他们的标志是倒3角，里面刻着1只眼睛。你就是美食人幽灵呢？是我，人越少越安全，不是吗？有道理，我喜欢和聪明人打交道。东西呢？你把外盒拆了，一个可能装着追踪器的箱子。你是想让我死在半路上吗？年轻人好奇心太重，可不是什么好习惯。那就试试。有意思，真有意思。C 级防御系却有不亚于突击者的力量和速度，你通过测试了。多嘴问一句，那药剂到底是什么？你是平等会的人，你说呢？难怪，也只有你们这群疯子敢和昆仑事业硬碰硬。不过听说你们在黑崖港的损失应该不小吧？走吧，换个地方面谈。我只是个负责执行的，上面的决策我无权过问。既然交易完成，我想谈谈后续的生意。打住！不管你们跟昆仑业怎么打，我不掺和。我只是个商人，只图财不站队。没人让你去拼命。我要谈的是货源。我手里有一个稳定的异动材料源头，每周至少能提供3到5份2阶以上的核心材料。你们平等会为什么要找我？
你们应该有自己的消化渠道才对。组织的碗是组织的，喂不饱所有人啊，自己的口袋也得装点东西，不是吗？原来是想吃独食，有种！我的实验室能隔绝信号，去我那儿聊。先别急着夸，你只管告诉我你的渠道吃不吃得下，分成又该怎么算？吃不吃得下，眼见为实。先看看我的实验室，再谈价钱。请。怎么样？就我这个实验室处理你那点货，绰绰有余。不错。既然底牌都亮了，谈谈价格吧。按黑市规矩，我抽60%，我负责出渠道找买家，以及帮你扫平所有可能暴露的麻烦。太高了，我欺你3。年轻人胃口别太大，没有我的渠道，你的货就是一堆定时炸弹，被平等会发现你就死定了。嫌少，我去找下一家。如果不接受，我不介意向平等会打个小报告，告诉他们有一位成员打算把组织的战利品变成自己的私房钱。你大可以试试，幽灵是你的下线，我不怀疑你能顺着他扒出我的底细，但我保证，在你联系上平等会之前，你会先变成一具尸体，一具连天剑司的回溯者都无法还原的尸体。而且，举报我对你有什么好处？为了那点所谓的黑市信誉，别逗了。举报我，你就等于主动断了一条稳定来钱的财路。在这个连呼吸都要花钱的世界，还有什么比星币更重要？你问有什么东西比星币更重要？当然有。吓到了。自我介绍下，我叫李维。5年前，我是星海大学生物基因工程的教授。李维，那个轰动联邦刚科学界的天才，第8代基因稳定液的主导研发者。不过档案上的结局是，因违规操作引发实验室连环爆炸，一家3口全部丧生。那场爆炸不是意外。意外？奥森生物想买我即将申请专利的第9代基因稳定液技术，我拒绝了，他们就买通了安保主管，在我实验台下安了军用级炸药。那天是我闺女6岁生日，他们只是来给我送一块生日蛋糕。所以你同意见面根本不是为了那管药剂，你刚才一直都在摸我的底。没错，你够狠够贪，而且你背后站着那群疯子，只有你们这群敢跟财团正面开战的疯子，才有能力帮我复仇。55分账，这是我最后的让步。我要钱，我要砸出天文数字的星币去重建实验室，去铺我的复仇路。而你需要钱和渠道去喂饱你的野心。我们天生就是最好的合伙人。成交，但我还有一个附加条件，我需要你帮我做个局，我要搞垮一个人，一个贪得无厌挡了我路的人。那个处理中心的主管，看来你的情报网比我想象的还要深。小角色而已，只要不让我暴露在台前，技术支持、伪造证据，甚至提供一些药剂，我都可以办到。不需要你动手，我只需要你配合我演一场戏，一场能让他以为下半辈子可以衣食无忧的戏。作为交换，将来当我向奥森生物那些杂碎讨还血债的时候，我希望你，或者说你们平等会，能帮我一个小忙。只要价码合适，没什么不可以谈的。合作愉快，教授。叫我炼金设施。小江来了啊。主管，这么急叫我来，是有什么大活要干？不急。那只大乌龟味道怎么样？那可是4界一种，外面有钱都买不到的好东西。主管，那味道简直绝了，我这辈子就没吃过这么香的肉，吃完浑身发热，感觉今天干活都有用不完的劲儿，太感谢主管了。那是，跟着我混还能亏了你不成？只要你好好干，以后这种好事儿少不了你的份儿。是，我一定好好干，全听主管你的。主管，其实有个事儿，我不知道当讲不当讲。要说就说，不说赶紧滚蛋。您上次不是给了我那个黑市论坛吗？我这几天没事就在上面瞎逛，结果发现有个板块好像专门在收一种材料。什么？收材料？哼，黑市上骗子多了去了，咱们处理中心那些废料收去干嘛？喂狗啊？我也是这么想的，但我看那个帖子的回帖特别多，而且他们开的价格有点吓人。我寻思着咱们处理中心每天烧掉那么多，是不是有点太浪费了？这可是违规的，要是被查到是要死的。啊？这么严重？那我不说了，您就当我没放这个屁。慌什么？给我看看是哪个家伙胆子这么大。处理中心每天销毁的材料堆积如山，大部分都是普通异种，可架不住量大呀。销毁也就是填个表的事儿。小江啊，你还年轻，别被这些数字迷了眼。
小心有命赚没命花。主管教训的是，那我这就把它删了，以后再也不看了。哎，慢着，既然是为了掌握市场动向，留着观察一下也无妨。你把那个联系方式抄给我，我倒要看看是哪个不知死活的在搞鬼。行了，别在这儿杵着了，出去干活。以后少动些歪脑筋，老老实跟着我，饿不死你。好嘞，都听主管您的。1200万，还是近期的流水。黑市系统直吃鸡最近7天，1周流水破1000万，这绝对是一条大鱼。总算上钩了，比我预想的还要快。群里那几个帖子演技不错，那都是我用来在黑市散货的下线，让他们客串一下暴发户，本色出演而已，没什么难度。专业的演员出场费往往很贵，但好在被贪婪糊住眼的观众往往自带滤镜，他们会自己说服自己。那就准备下一步吧，明天晚上按计划来。好。主管，这玩意儿也太烫了，这东西真的要直接运走吗？要是按咱们中心的销毁规定……少他妈废话！上面有个重点实验室，急需这头巨蜥做基因研究，这是特批的加急任务，让你干你就干，哪来那么多屁话？是，我多嘴，主管您别生气。屁话！轻点儿，给老子轻点儿！碰掉一块鳞片，把你这小子论斤卖了都赔不起。行了，没你事儿了。这趟押运属于机密，我亲自走一趟。主管，真不用我帮您开车？不用，你留下来去后台把焚化炉的日志给老子改了，就说这具尸体已经走完流程，烧成灰了，懂吗？好的，主管，我这就去。好好干，等着任务结了，少不了你的奖金。出来吧。他柜子里有个藏起来的光脑，重点搜索加密分区和隐藏文件夹。包在我身上。这老东西防护做的还挺严，居然用了军方的防火墙壳子。不过是个淘汰版本，给我3分钟。找到了。这老狗吃的果然杂呀，连个鬼影子都没有，确实是个交易的好地方。深海老板的人，叫我阿发就行。货呢，都在车上，绝对新鲜。成色不错，核心能量保存完好，按之前谈好的80万，规矩你懂的，不注明账户，及时到账。懂对懂，太懂了。以后这种成色的货有多少要多少。我们老板最近胃口大得很。发哥，我也不是多嘴啊，就是好奇你们花大价钱收这连皮带骨的玩意儿，到底是干啥用的？那些提纯细体、抽血清做药的我能理解，可这满身毒素的烂肉，那帮公司狗天天花天酒地，身子骨早掏空了。但他们别的不多，就是穷的只剩钱，最怕死。咱们老板有门道，把这些易重烂肉搅碎了提取一下，弄点花里胡哨的包装，换个皮，那就是一粒千金的延年益寿胶囊。高，发哥实在是高。行了，嘴巴严实点儿，财路才能长久。哎，明白。口感略柴，回味带酸，勉强及格。孙主管呢？我再问一遍，孙主管在哪儿？刘经理，孙主管刚才接到通知，说是在7号排水口那边发现了疑似异种残留的堵塞物，他怕出事，亲自过去。还有这么勤快，亲自掏下水道？他说7号排水口是主管道，怕堵塞了影响整个工厂的运作，所以就亲自过去了。是的，主管常说，财团的事就是天大的事，任何隐患都要扼杀在摇篮里。哼，让他立刻回来，10分钟不到，他就不用干了。是，我这就联系主管。小江，不知道我在办大事吗？主管，您还在排水口吗？刘经理有急事找您，请您务必快点回来。对，我这臭气熏天的，告诉刘经理，我马上赶回去，马上。刘经理，主管正在往回赶，马上就到。行了，别演了，给我倒杯水，其他人该干嘛干嘛去。好的，您稍等。
对，绝不能留痕迹。天剑寺那帮疯狗最近咬得太紧，只能用这边的焚化炉。我知道，泄露出去，我们都得完蛋，所以我才亲自过来盯着。进。刘经理，请喝茶。你叫什么名字？刘经理，我叫江哲，是咱们中心的实习技术员。实习生？刚才你替孙大壮打掩护的话，是你自己编的，还是他平时教你的？刘经理说笑了，主管他确实是去处理隐患了，就是借我10个胆子，我也把拿这种事骗您啊。哼，走，去现场看看，怎么还堆了这么多没处理？报告经理，这批货里混了几只3阶异种，毒性和残余能量反应太猛，体内的酸血极其容易变色伤人。中心里敢直接上手分解的人不多。不多？那你敢？这里一大半都是我处理的。愣着干什么？刘经理，这玩意儿体温至少还有200度，而且它的鳞片太硬，这会儿切，高压喷出来的蒸汽能把人当场烫熟，得等它彻底冷却之后才能动刀。等它凉透？等到什么时候？明天吗？你上。是。他能做到，你们呢？行了，你跟我来。处理中心一共多少人？17个，算上孙主管18个。都像刚才那样？老李和阿强其实处理低阶异度都没问题，只是这种3阶的工伤补贴申请起来流程比较麻烦。孙大壮呢？主管他主要负责协调各方关系以及对外联络。哼，协调关系。你现在实习期多少钱？时薪35星币。每天干4个小时，1个月4000。孙大壮在成本控制上倒是有一套。小江是吧？好好干，昆仑实业向来不会亏待有能力的人。谢谢刘经理，我一定全力配合孙主管的工作。行了，出去吧，让孙大壮回来后立刻到办公室见我。老孙，小江，刘经理在里面，他说什么了？发火了吗？主管，您可算回来了。刘经理等你等了快20分钟，不过您放心，刘经理虽然生气，但也没说什么重话。真的，好小子，算你机灵。这次要是过了关，哥哥我肯定不会忘了你。主管您快进去吧，别让领导等急了。好，对，我这就进去。哎呀，真是罪过啊，底下人不懂事，下水道堵得太死，让您久等了。老孙你吃了雄心豹子胆了。刘经理，这边请，您小心脚下。你跟上。是。打开。这是？赶紧处理掉。愣着干什么？没听见刘经理的话吗？还不赶紧把这玩意儿拖炉子里烧了！是，主管。确认吗？好，我知道了。刘经理，怎么了？是不是上面还有什么指示？今天这事儿，我和小江谁也不会。孙大壮，哎，在呢。你胆子不小啊！啊，刘经理，您这话从何说起？我对财团可是忠心耿耿。中心道给平等会那群恐怖分子提供物资。什么？平等会？不可能！冤枉啊！我怎么敢和平等会？我只是卖点废料给黑市，我没有。这番话你留着下地狱去跟阎王解释吧。刘经理，这叛徒！从今天起，你就是代理主管。孙大壮因为私吞公款，畏罪自杀。懂了吗？懂了，主管。把这里处理干净。孙大壮是自杀的，他是自杀的。别用这种眼神看着我，孙主管。本来还想让你多活几天的，但没想到刘经理是个急性子。下辈子别太贪，天上只会掉陷阱，不会掉馅饼。刚才你踹我那一脚，我知道是在提醒我别乱说话，但可惜晚了。你毕竟挡了我的路。以前你总是看着我干活，今天你也进去体验一下吧。
小江，老孙人呢？刘经理前脚刚走，他后脚就躲清险。兄弟们等着这开工，这无故费他给啊！孙扒皮估计被刘经理骂的尿裤裆了，正躲厕所洗呢。孙大壮死了。啥玩意儿？死了？咋死的？私吞公款，被上面查出来，畏罪自杀。死了？那影响这个月的工钱吗？特娘的！老子早就看出这孙子手脚不干净，死的活该！完了完了，主管死了，上面会不会直接把咱们这站口撤了？我们要失业了！啊！小江不，江哥，那现在咋个张情？上面派新主管下来了吗？咱们兄弟这口饭……上面任命我为代理主管，一切照旧，该干活干活。老孙扣你们的绩效，月底财务会一分不少的补齐。行啊，江主管，我就知道你小子不，您一看就是干大事的料。代理主管，就凭你一个毛都没长齐的实习生，谁裤裆拉链没拉好，把你给露出来了？就是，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是个什么东西。赵虎，你想怎么样？怎么样？老孙死了，这位置该老子坐。要么你现在滚去跟上面说，把位置让出来；要么以后的规矩得按老子的来。搬运组的抽成翻倍。你说的对，规矩确实该改了。赵虎、王二、张三，你们3个被开除了。开除我？哈哈哈！你他妈脑子进水了吧？每天几十吨的死肉，没了我你拿命搬吗？想找死直说。你可以试试。现在滚！给脸不要脸的小杂种！我说了，滚！还有谁有意见？发什么呆？都不想干了？干，这就开工！今天到了3车货，都是2阶异种，动作都快点。这么快就解决了？孙大壮被他上级直接杀了，虽然有点出乎意料，没用上后手，但总归是达成了目标。这是320万，之前为了调老孙上钩，让你垫付做局的本金，收回去。你们在黑崖港损失惨重，这笔钱就当我对平等会的一点资助。既然你这么大方，那我就不客气了。这周的货我会让幽灵整理好清单发你。至于上次那枚3阶核心归你。相比于这点小利，我更看重你的价值，或者说你未来的潜力。孙大壮死了，你接下来你有什么打算？守着那个处理中心当一辈子主管，我不信你会满足于此。有钱拿，清闲自在，有什么不满足的？别装了，你我都清楚，主管那个位置就是一条狗，想什么时候宰就什么时候宰。你想要的肯定不止这些，力量和地位，谁不想要？很好，想往上爬就去考这个学校。星海学院，联邦排名前10的顶级学府，生物基因工程的圣地。看起来你比我还急着让我往上爬。给我一个必须去的理由。我现在大小也是个主管，为什么要浪费时间去跟一群少爷小姐过家家？过家家？别把学院当成教书的地方。在联邦，学院就是门阀，是通往上层的阶梯，是合法的暴力机构。星海学院生物系拥有全联邦最顶级的实验室，他们的校友会遍布军方参谋部、政协和各大财团的实权位置。告诉我，你是想当下一个孙大庄，战战兢兢的等哪天被上头捏死，还是想去接触真正的世界？说的真精彩，差点我就信了。星海学院那是你的老东家，也是你的伤心地吧？当年把你炸成这副鬼样子的奥森生物，跟这所学院关系匪浅吧？你到底是想让我去上学，还是想我替你去复仇？没错，那个地方烂透了。奥森生物还有学院里的那帮老东西，他们为了利益，连魔鬼都敢交易。我要他们付出代价。搬到孙大庄是我们合作的开始，我帮你拿到了处理中心的渠道，现在该你履行承诺了。我当时说的是价钱足够可以谈，可你的价钱呢？还有，这不是利用，是双赢。哪怕不为了我，你就不想往上爬吗？我不排斥双赢，但前提是筹码得对等。你想要什么？第一，这种学府以我的成绩肯定考不上，你应该有路子吧？我给不了你名额。什么意思？我现在是个死人，我的推荐信就是催命符，只要你的档案里出现我的名字，奥森生物的杀手第2天就会找到你。但是还有一条路，星海学院每年都会有100个特招名额，也就是所谓的天才战。听起来很麻烦，跟一群小屁孩打擂台，我为什么要暴露自己？好得很，那就别怪我没提醒你了。联邦边缘非红星猎杀区，那里没有规则，没有法律，唯一的硬通破就是异种的头颅以及杀戮换来的积分。只要你能在那里活下来，拿到足够的积分，星海学院就必须给你一个入学名额。不过我得提醒你，即使你命大通过了，那些天之骄子也会把你当成从泥地里爬出来的野狗。即使这样，你那里随便吃，我是说随便杀。很好，这个理由打动我了。
去费红星的渠道你总有吧？渠道有，每个月都有一趟去猎杀区的航班。你确定要走这条重刑犯才走的路？而且以你现在的实力，去了也就是给一中当餐后点评。重刑犯什么意思？虫族入侵被打退后，联邦前线兵力一直短缺，所以才给了这些重刑犯一个去猎杀区戴罪立功的机会。这就不劳你操心了，只要不是罪犯也能去就行。至于实力，距离特招考核还有半年，这些时间足够了。随你，等你觉得自己命够硬了，随时来找我拿票。第二，关于你跟奥森生物的私人恩怨，我可以提供情报，帮你搞定一些麻烦，但我不是你的打手，别指望我替你玩命。你大可放心，我的仇必须由我亲手来报。如果让你代劳，那我的痛苦还有什么意义？你只需要按时供货，顺便帮我留意星海学院的动向。作为交换，我会为你提供基因药剂以及我知道的一切，公平合理。给幽灵准备的。他最近干得不错，怎么舍不得了？几桶药而已，拿就拿了。只是觉得这丫头运气不错，如果我女儿没死，也和她差不多大了。这就是你当初收留她当下线的原因。她被黑水帮追债的时候，你怎么没出手？我帮得了一时，还能帮一辈子不成？有些路总归要自己走。至于第三条，现在我还没想到，等哪天你大仇得报，或者我死了需要人收尸的时候，这条再兑现吧。成交。白拿你这么多东西，附赠你一个免费的情报吧。昆仑实业那个叫刘承志的经理，今天跑来冷库，当着我的面烧了一具改造失败的人体标本，左半边身体移植了截肢异种肢体，心脏被晶体管替代。截肢异种，晶体管心脏，那是巴贝塔计划联邦10年前就封存的禁忌。没想到昆仑实业竟然捡起来了，他们是在尝试修改人类基因。修改人类基因？什么意思？就是字面意思。他们想强行修改人类基因，创造出新人类，让每个人都能觉醒 A 级甚至是 S 级的天赋。基因飞升，这不是造福社会的好事吗？好事？你把事情想得太简单了。当年上一代巨头罗素生物就是这么忽悠全联邦的，结果呢？新人类没造出来，反倒引发了一场灾难。起初只是几个实验体逃脱，罗素生物试图封锁消息，谎称是区域性流感，偷偷把那几个街区围了起来。但异种基因的污染根本压不住，感染者的皮肤变黑硬化，长出外骨骼和骨刺，连防爆装甲车都能同手撕碎。到了后期，血肉真菌直接爬满大楼，几千万人口的巨型都市沦为彻头彻尾的怪物巢穴，联邦军方杀红了眼都顶不住，最后砸下反物质湮灭弹，把整座城市异化的连灰都不剩，才没让污染继续扩大。从那一天起，任何企图修改人里层基因的实验都是联邦零容忍的死罪。而且即使他们运气好成功了，被篡改的基因一旦进入人类基因库，造成的污染是不可逆的，后代的基因崩溃将是必然。太专业了，说直接点。简单说，第一代或许能成为超人，但他们的后代也可能变成那些基因错乱的畸形怪物。这种污染会代代相传，最终毁掉整个人类。既然风险这么大，那昆仑事业顶着死罪重启计划图什么？我要是能看懂，也不至于沦落成今天这副鬼样子。不对啊，你们平等会天天嚷嚷着反抗财团，难道连巴贝塔这么出名的历史都没给你科普过？你也知道我的成绩，我怎么会关心这些？你的目标不是复仇吗？怎么对这种全人类的大事也这么上心？我复仇，不代表我想看着全人类一起毁灭。明白了，这个消息我会上报给组织，他们会在合适的时候行动。老孙死了，自己名义上是代理主管，可实际上连搬尸体的员工都没有，得招几个人啊。那傻大个还在顶呢，真是个牲口。他脊椎是钛合金打的吗？愿意顶就顶呗。王瘸子不是吹着傻子力气用不完吗？全当给大伙开眼了。这下亏了，还得给王瘸子打个8折。一个傻子卖力气有啥好看的？这人撑了绝对不止10分钟，天生就是去处理中心扛一重的极品员工啊！喂，大个子，干嘛？顶多久了？不记得。司机去拿配件了，让我顶一会儿，说给我20星币。这种离谱的负重工作，去新港搬货1小时也不止这个数。别顶了，那司机不会来了。不行，答应了的，要是松手，车坏了要赔钱。别顶了，我那儿缺个搬运工，时薪50，日结。50？管饭吗？管饱。走吧，老板。叫什么？石敢当。好名字，跟上。这是新招的搬运工石敢当。接着。这些都是给我们的，虽然不是最好的，但够你母亲用一段时间了。你最近干得不错，这是你应得的。谢谢。行了，别煽情，弄点吃的。这大个子估计饿坏了。老板，我不挑食，有的吃就行。苏肖月，以后楚中心的账目交给你了，另外200万。
升级你的光脑和解读码设备，够不够？太多了，用不到这么多，50万就足够搭建一个信息矩阵了。拿着，多留点预算，设备用最好的，别到关键时刻掉链子。这拿着。石敢当，你今天在客厅将就一下，明天再给你安排房子。好嘞，老板，我睡地板都行，这比集装箱强多了。跟着我好好干，至少吃肉不成问题。嘿嘿，跟着老板有肉吃。元素系吗？不好意思啊，家里没什么好东西，你先凑合吃。够了，太够了，舒服。那个还有吗？你等着，我再去煮。嘿嘿嘿，让你见笑了，我吃得多，消化的也快。以前在码头干活，工头天天骂我是个光吃不干的废物。老板是怎么发现你的？哦，说起来还挺巧的。今天晚上我在修车铺帮一个司机顶车，那车装了20多吨矿石，后轮坏了。司机说给我20块让我顶着，他去买配件。然后呢？我就顶着，顶了2个多小时，司机还没回来。我正想走呢，就看见一辆车开过来，车灯特别亮，我就眯着眼睛看。不是，然后我就一直顶着呗。答应别人的事儿总得做到嘛。顶了多久？不知道，反正天都黑透了，可能有2、3个小时吧，我也不太确定，反正腿麻了。20多吨的载重，压在肩上的重量也绝对是个天文数字。你竟然硬扛了2、3个小时。后来老板路过说那司机不会回来了，让我别顶了。我一开始还不信，结果老板说要雇我，1小时给50还管饭。我一算，哎呀，这比顶车划算多了，就跟老板走了。对了，检测中心说你是什么天赋？天赋啊，我也不太清楚，反正他们说我是个D级重力适应。D级？对，就是 D级。人家鉴定员说的明明白白。这天赋除了扛货，屁用没有。大个子，你刚才说你硬顶了那辆重卡2、3个小时？对啊。大个子，你仔细回想一下，当你扛着重物的时候，是不是压得越久，身体反而越适应这种重压？啊，是吗？可能是我比别人能吃苦，小时候在孤儿院老挨饿，忍耐力练出来了。那可是一辆车啊，就算是1阶力量系觉醒者，骨头也早被压断了。是吗？我也不知道，反正当时就觉得咬咬牙应该能扛得住。好像确实有点这种感觉。刚开始顶车的时候，压得喘不过气。但顶了一会儿之后，就感觉好像没那么重了。我以前以为是自己习惯了，现在你这么一说，难道我不是废物？如果我猜没猜错，你的重力适应不只是被动承受，而是能在持续压力下不断强化自身，压得越久，你就越强。这根本不是D级天赋该有的效果。我真的不是废物。把心放肚子里，你绝不是废物。老板是什么眼光？他既然把你带回来，就说明你身上有巨大的价值。只要你好好表现，老板不会亏待你的。我一定会好好干的，一定。对了，老板让你住客厅，你别介意。等明天我帮你问问老板，看能不能在附近租个单间。客厅就很好了，真的，比集装箱强100倍。而且我可以给老板看门，万一有坏人，我也能第一时间发现。行，那今晚就辛苦你了，看门人先生。包在我身上。老板早，这里睡得可真舒服。舒服就好，洗把脸，一会儿带你去工作的地方。谢谢老板，我妈用了那些药剂，今早醒来气色好多了，过段时间应该就可以去医院复查了。那是你应得的，不用谢。你眼睛怎么了？没休息好？没事，就是这位石大哥昨晚声音有点大，我一晚没怎么睡。啊，俺打呼了，对不住。小事，今天走公账，在附近给他租个单间，另外收拾一下，等下一起去处理中心。老板，您今天不去学校了？不去了。成为代理主管后，高中生的伪装已经没有维持的必要。至于学院，李维给的渠道足够了。准备好就出发吧。等会儿到了地方，尽量别说话，脸盯紧一点，听懂了吗？好的，老板。都到齐了。齐了，江主管，大伙儿都在等您训话呢。从今天开始，处理中心的人员配置有些调整。苏小月新任行政助理，以后中心上下一应账目物资出入库必须有他的电子签名才算数，谁敢私自夹带变卖，孙大壮就是各位的榜样。还没完，石敢当新任搬运组组长，以后重型货物调度归他管。苏助理，再去找2个员工给他打下手。明白。好了，大家开始干活吧。江主管，今天的货已经到了。有没有什么大货？有1头极度完整的熔岩巨蜥。又是熔岩巨蜥，正好测试一下昨晚获得的火焰能力。放在几号冷枪？5号，还是您专用的那件？要不要我帮您准备工具？不用，我自己来。江主管，天剑司的人来了。大意了，当上主管后竟然产生了不该有的松懈，连进食前锁门这种基本的戒备都忘了。还好没开始，否则后果不堪设想。不过天剑司又来。
又见面了。叶长官，什么风把您亲自吹来了？上次不是查过了吗？我也不想来，是这位非要来转转。我们局里的顾青，天剑司高级分析师。你好，江童。久仰大名。顾长官，您折煞我了，我就是个实习生。哦不，运气好，刚混上代理主管，哪有什么名气。顾长官，您这是？没什么。都是刘经理提拔，我年纪轻，以后还得仰仗各位长官多提点。顾长官，您这次来是？别管他，这家伙有强迫症，看什么都像犯罪现场。江哲，你的前任主管孙大壮是怎么死的？孙主管啊，他是因为私吞公款被财团审计发现了。话说这属于财团的家务事，应该不劳天检司大驾吧？财团的家务事我当然管不着，不过我对是谁处理的很感兴趣。难不成是你干的？顾长官，你可太抬举我了，我哪有那本事？那天是刘经理来视察工作，意外查出孙主管私吞了公款。你也知道财团的规矩，刘经理当场就把他处理了。叶组长，上次你来查黑水帮工厂案的时候，没发现这个孙大壮有问题吗？拜托，顾大分析师，我查的是工厂案，不是贪污案。我吃饱了撑的去管一个破主管贪没贪钱？那你当时查过这位江主管吗？你来的那天他在哪儿，在做什么？查了呀，档案你不也看了 ？C 级觉醒者基因里有杂质，就是一个运气好点的普通人。而且你觉得他有能力干掉几十个黑帮？普通人。那个领导，那天我本来下班挺早的，刚回公寓就接到孙主管让我回来加班，都有通讯记录的。当时我看时间还早，就在家睡了一会儿，养足精神才过来的。我想着既然是加班，肯定得有精神不是？逻辑无嫌疑，违和感强烈。行，顾大爹，你要是真觉得他有毛病，我对他用一次深层回溯，把他底裤颜色都扒出来，行了吧？不过提前说好，这大招用完，老娘得带薪休假3天。啊！等会儿，你耍我呢？老娘的精神力不要钱啊！不，继续查，不过不查他，查他身边的人。侧面作证往往比直接拷棍更有趣，也更真实。行，听你的，谁让你是上级？长官，俺真没偷懒，俺搬了好几车了。没看出来啊，江主管，你还是个大善人。这大个子把你当活菩萨供着呢。你给他饭吃，还要给他租房子，切，烂好人！别怕啊，小妹妹，放松点，就当睡一觉做个梦。行啊你，深藏不露啊！上次还真是老娘看走眼了。叶组长，这话可不能乱说啊，会死人的。利用这小丫头的技术，黑进上司的光脑，搜集罪证，然后借财团的手杀人灭口。这手段够黑够狠，看来上次见到的那个胖主管死的不冤啊！我收回刚才那句话，你算个屁的善人！叶长官，这话可不能乱说啊！具体都查到什么了？那大个子记忆里，江哲就是个救苦救难的活菩萨，无趣的很。至于那个小姑娘，倒是有点意思。我来检查的那天晚上，这小子回家后拿起晚饭就直接回房睡觉，出门前小丫头还撞见他在洗澡，但是孙大壮的死完全是这小子在背后下的黑手，为了上位坑死上司。不过话说回来，财团内部这种狗咬狗的戏码天天上演，只要不危害联邦安全，咱们也犯不着替昆仑工业清理门户。另外还有个意外之喜，那小丫头之前欠了黑水帮的高利贷，我合理怀疑那家黑工厂被血洗的事，就算不是他干的，也绝对跟他脱不了干系。要管吗？哼，带回去不，大可不必。有心机，会演戏，懂隐忍，还懂得利用规则，并且和财团不是一条心。或许他可以做我们的内应，而且我总觉得这小子身上有股味道。味道？血腥味还是尸臭味？不，是同类的味道。变态！江主管，恭喜，你的嫌疑排除了。谢谢领导明察秋毫。不过处理垃圾的手法很利索，并没有留下什么多余的痕迹，这很好。有机会的话，我们可以交流一下，如何让清洁这门手艺变得更加。领导过奖了，穷人家的孩子早当家，扫地扫得多了，自然知道怎么把灰尘藏在地毯下面。不过我的办法比较野，上不得台面，怕污了领导的眼。但您以后有什么难处理的顽固污渍，我这儿倒是有些土办法。
收队。老板，没事吧？老板，那2个穿制服的是谁啊？气场好强啊！没事，例行检查而已。活干完了，今天的绩效还想不想要了？小月、石敢当，你们去盯着点入库，别让人偷懒。唉，接通通讯。想威胁我？既然你想玩，那我就陪你玩玩。刘经理，是我啊，小将，就是昨天您在处理中心提拔的那个。是你啊？为什么要用孙大壮的光脑联系我？我没有您的联系方式，天剑司的人刚才又来了，情况万分紧急，我只能用孙主管的光电联系您了。而且这次来的不是一般探员，是个高级分析师，叫顾青，他们是冲着老孙的死因来的。什么？他们问了什么？有没有查那具货物？没，那倒没有。不过他们把处理中心这几天发生的事都盘了一遍。您放心，我咬死了老孙是因为贪污公款被您内部处决的，其他的我一概不知。他们查了一圈，那个叫叶红的组长还用毅力查了2个员工，也没查出什么问题。但我感觉他们表面是查老孙的死因，实际上就是冲着昨天那具货物来的。那个叫顾青的一直在冷库附近转悠。天剑司咬得紧，抛工厂案没用。江哲知道太多是隐患，但江哲现在不能死，会引顾青怀疑。那个刘经理，还有个事儿，我不知道该不该说。那个叫顾青的领导临走前偷偷塞给我一个联系方式，他说想约我见个面。领导，您说我要不要去啊？这会不会是个陷阱啊？小江啊，这是好事儿。既然顾大分析师看得起你，你就去见见。啊，经理，这太危险了吧？万一他是想把我抓起来严刑逼供？怕什么？你背后是昆仑实业，去会会他，看看他们到底查到了哪一步。记住，多听少说，多装傻，把财团摘干净，懂了吗？聊完之后立刻给我汇报结果。只要这次事情办得漂亮，你那个代理2个字我就给你去掉了。以后这处理中心就是你江主管说了算。谢谢经理，谢谢经理栽培。您放心，我一定把这事儿办得漂漂亮亮，绝不辜负您的信任。唉，刚上任就玩无间道，稍有不慎粉身碎骨。我就搞不懂了，既然看出来那小子有问题，干嘛不直接抓了审？非得搞这么麻烦，还给他留通讯。你觉得一个刚上任的代理厂长能知道多少昆仑实业的秘密？切，你就这么确定他敢联系你？是吗？那要不要打个赌？你又想骗我钱？很简单，如果他在半小时内联系我，你输我500星币。谁要给你这个变态送钱？1块都不赌。如果他没联系，我帮你跟局长申请1年带薪长假，全额工资，绩效按 A 加算。1年带薪 A 加绩效？你没骗我？我从不说谎，只是偶尔会利用事实。赌了？顾青，你今天死定了！我仿佛已经看到了地中海沙滩上的太阳。看来今年的地中海你又去不成了。顾青，你大爷的！你是不是早就给人下套了？如果他不联系我，或者瞒着刘承志跟我单线联系，昆仑实业容不下他。而他一旦把我的信息交给刘承志，刘承志反倒会想知道我们掌握了什么，从而迫使江哲必须来赴约。这是一个死局，他没得选。行行行，玩战术的心都脏。我就问你，万一那小子玩脱了怎么办？放心，他和我是同类人，即使我看走眼了，再找别的方向继续查就是。自身的实力才是一切的根本，是时候去享用开胃菜了。老板，账目已经初步盘点完了，另外工人们……你看着处理，我相信你的能力。我去5号冷库处理点东西，在我出来之前，任何人不准靠近。附着性不错，但威力太分散，
温度也不够高，顶多算是1阶的水准。集中使用威力勉强还行，但准备时间太长。前菜凑合，该上主菜了。还不错，顾大分析师，我已经吃饱了，不知道你准备的大餐能不能让我尽兴？老板，账都算清了，没什么大问题。不过底下有几个老员工觉得你这个代理做不长，迟早得被人顶下来。很正常，谁也不愿意突然被一个年轻人管着。那要不要敲打他们，让他们认清现在的形势？不用，等我先把代理2个字摘了再说。另外石敢当那边有人去套他的话了，有几个老油条想套近乎，但他牢记你早上的叮嘱，不管别人说什么，他就是一个字不只管干活，再加上他那个体格摆在那儿，那帮人也不敢太放肆，继续盯着。给他安排住宿的事你看着办，我出去一趟。去见谁？场合正式吗？算正式吧。先生，请出示您的预约码。天穹12号包厢，这边请。有趣的打扮，这年头把自己裹得这么严实的人可不多见了。料子厚实，穿着踏实，心里也稳。叶组长没来了。温度回溯对身体负担很大，这个副作用你在现场应该也听到了。怎么怕我给你摆鸿门宴？领导说笑了，您这么亲和，又请我来这种地方吃饭，我感动还来不及，怎么会怕？亲和？行了，江哲，别演了。你1年前入职处理中心实习，一直是个透明人。这个月突然成了孙大壮的心腹，紧接着昨天孙大壮身亡，你顺势上位，借刀杀人，越级夺权，这一套组合拳打得这么漂亮，你的野心可跟你现在这副唯唯诺诺的样子不沾边啊！顾长官，凡事都得讲证据，讲流程，是不是？孙主管是因为手脚不干净才被刘经理处理的，跟我一个代理主管有什么关系？当然，别紧张，咱们边吃边聊。尝尝这个红味虚空鳐鱼干，这种鳐鱼生活在天堂7号星球的万米深海，极为罕见。今早刚通过超空间航道运过来。领导，你有话直说吧，我年纪小，也没读过几本书，听不懂哑谜。也是，有时候都忘得你才18岁。那我就直说了，刘承志那天去处理中心，到底是为了什么？当时我只是个实习生，这种事我真不清楚。江哲，我坐在这里跟你吃饭，而不是把你带回审讯室，这就是诚意。你如果还要装傻，这顿饭就没法吃了。领导，你说了半天，威胁倒是给足了，可一点承诺都没给啊。我说了，转头刘承志就能让我消失，我不说，您现在也可能让我消失，横竖都是死，我还有什么选的意义？放心，只要你配合，天办司保你没事。我可以给你资源，让你坐稳那个主管的位置，甚至更高。保我？您能派人贴身保护我吗？就算能，我身边多了天剑司的保镖，那不就立刻暴露了吗？一个暴露的眼线，对您还有价值吗？领导，别拿这种空头支票当工资发，咱们都实在点，行吗？既然不想当弃子，我们换一种合作方式。领导，您这话没头没尾的。我知道你给刘承志打了报告，也是他让你来探探我口风的吧？果然什么都瞒不过领导。放心，我也不难为你。既然您都挑明了，神仙打架，别把我这只小鬼记了齐就行。我问你3个问题，你只需要告诉我是或者不是，只要答出来，这东西就是你的。天剑司配备的战术光脑诺亚3型芯片，算力是市面流通货的50倍，附带军用级量子加密，谁也追踪不到你的信号。领导，您就饶了我吧，这玩意儿我要是拿回去，刘经理那边怎么解释？再说您要是在里面装个后门，我不就成24小时给您直播的真人秀演员了？你可以拿回去让你那个行政小助理查一查，他技术不是挺好吗？小月的实力我清楚，但领导您的手段我可拿不准。空间折叠存储器，也就是俗称的空间戒指。这个没定位器吧？放心，
我的私人物品比你的人脉还干净。现在可以回答我的问题了吗？领导您问，但我丑话说在前面，我只是个刚上任的代理主管，知道的真不多，万一答不上来，您可别怪我。足够了。昆仑实业内部是不是藏着一个秘密项目？是。领导，您为什么要问这种废话？哪个大势力没有秘密？这个秘密是否涉及联邦官方？领导，您这话我越发听不懂。财团的一举一动怎么可能不涉及官方？但要说涉及官方，我也没看到军方或者政府的人进出啊。这个秘密一旦曝光，对人类的影响是好的还是坏的？领导，这题超纲了，我连高中都没毕业，您问我对社会能造成什么影响，我哪知道啊。领导，这算问题已经结束了？归你了，我已经明白了。再吃点儿，这顿饭可是花了我半个月津贴。不了，这里的食材太高级，我这种穷命吃了容易消化不良。领导慢用，中心那边还有一堆烂摊子等着我。回去之后，和刘仲池该怎么汇报就怎么汇报，不用编造，实话实说。明白？肯定会对社会造成影响吗？既然不是单纯为了敛财，也不是为了争权，看来昆仑实业是在触碰红线了。机械智能，还是基因改造，或者是生化实验？目前来看，顾青还没把线索跟巴贝塔计划或者人兽融合这种极端方向挂钩。表现不错，看来你没有乱说话。经理，您指的是什么？没什么，说说吧。顾青都问了你什么？一字不落，我要听原话。顾青他问了我3个问题，但我脑子笨，没太听懂他到底想套什么话。第一个，他问我昆仑实业内部是不是藏着一个秘密项目。我想着咱们这么大的财团，要是连点商业机密都没有，他肯定不信。为了不显得心虚，我就承认了。应对得当，虚虚实实才是最好的掩护。直接否认反而显得欲盖弥彰。第二个呢？第二个问题，他问这个秘密是不是涉及联邦官方。经理，这我是真不知道怎么答。我当时犹豫了好半天，先摇头又点头，最后只能跟他说，我也没见过军方的人进出啊。第三个呢？第三个，他问我，这个秘密一旦曝光，对人类的影响是好的还是坏的？我说这题超纲了，我连高中都没毕业，哪懂什么人类影响？我就跟他说我不知道。很好，明天早上人事部会下发正式通知，把你代理那2个字去掉。从明天起，你就是第16区处理中心的正式主管，好好干，只要别坏了财团的规矩，大好的前程等着你。谢谢经理，谢谢领导栽培，我一定好好干，绝不辜负你的期望。挂了。老板，石敢当的事办妥了，就在楼上租了个单间，那大个子挺满意的。要不我帮你按按头？之前为了照顾我妈，我专门学过理疗学位，虽然不算不专业，但应该能缓解一下。不用。对不起，我只是想报答你。如果没有你，小月，你现在对我充满感激，是因为我救了你，并为你和你母亲提供了稳定的生活，这是一种基于利益交换的正反馈。老板，你这是什么意思？意思就是，在这个世道，没有无缘无故的忠诚。如果有一天，你遭遇了我也无法解决的危险，或者有人拿你母亲的命做威胁，而我没有能救你，那时候，你背叛我，也是理所应当的。我不会，老板，你怎么能这么想我？我就算死也不会背叛你。别急着下定论，在这个世道，活下去才是第一位。至于会不会背叛，就交给时间来验证吧。至于现在，摆正你的位置，平等会的情报抓紧一点。我不会的。时间会证明一切的。你这个冷血的混蛋老板！真转正了，这也太快了吧！这才几天就把这位置坐稳了，看来这江主管上面有人啊！嘘，小点声。都在聊什么呢？一大早这么热闹。江主管早。行了，都别杵着了，只要活干得漂亮，我这人很好说话。散了吧，干活去。老李，来我办公室一趟。主管，您找我有事吩咐，
别紧张，先坐吧。不用了，主管，我站着就行，我腰不好，站着舒坦。老李，你在这处理中心干了10几年了吧？是，13年了，一直在负责切割和分类。13年，也算是老资格了。我看大家对我好像有点看法，你跟我说句实话，工友们都是怎么想的？主管，没有的事儿，大家就是觉得您年轻有为，都佩服得很。我对您那更是忠心耿耿，日月可见，绝没说过您半句坏话呀。行了，别紧张，大家心里有疑虑很正常，我也没那闲工夫去计较谁说了什么。看看这个。主管，这大饼不，这通知是给我的。赵虎没了，搬运组那边现在是实赶命挑大梁，但切割分类这种技术活，得有个懂行的老手镇场子。我手头事情多，没空天天盯着车间。你是老员工，流程你熟，跟大家也熟悉。以后车间里的纪律、排班，还有那些乱七八糟的琐事，你帮我盯着点儿。只要不出乱子，这钱你每个月都能安稳装进兜里。主管，您放100个心，以后谁要是敢偷懒耍滑，不用您费心，我老李第一个收拾他。去吧，让大家看看你的任命书，好好干。哎，谢谢主管，谢谢主管。老板，这李忠光就是个老油条，出事躲得比谁都快，私底下绝对没少鞭笞你。这种墙头草，你怎么还给他升职？看来昨晚的话你还没想明白。小月，你觉得什么是好人，什么是坏人？至少像他那种见风使舵的，肯定不算好人。哪来那么多好人坏人？世上更多的是老李这种只想活得舒服一点的普通人。我不需要他忠诚，我只需要他好用。老李这种人虽然滑头，但他最看重的就是这份工作和薪水。现在我给了他甜头，又给了他点小权利，为了保住组长这个位置，他会比谁都上心去盯着下面的人。对他来说，这叫知遇之恩；对我来说，省心省力，我也好腾出手来干正事。只要他能把活好，别来烦我。他私底下是个什么样的人，重要吗？人事招聘的事你也抓紧，敢当那边的负担还是挺重的。是，我明白了。主管，门口来了辆军用卡车，说是来找孙主管的。知道了，让他们开到停车场，我亲自去接。怎么换了张生面孔？老孙那滑头呢？长官好，我是这儿的新主管江哲。孙主管因为一些个人原因，前天畏罪自杀了。畏罪自杀？那老东西比谁都惜命，他有胆子自杀？他死了，生意还在。既然你接了位，那规矩懂吗？懂一点，但不敢装懂。长官，这里人多眼杂，要不去办公室聊？哼，带路。刘承志把这个位置交给你，看来你小子也不干净。老孙的事，你也有份。孙主管账目出了问题，被查是迟早的事。我只是恰好能帮刘经理分担了一些压力，把自己摘的倒是干净。不过在昆仑实业这种地方，太干净的人活不长，太脏的人死得快。你这种倒是刚刚好。废话少说，以前老孙虽然贪了点儿，但办事还算利索。我们之间的合作涉及很多不方便见光的东西，换了人我很不习惯。习惯是可以培养的，长官。孙主管能做的，我也能做；孙主管不敢办的，我或许能办得更漂亮。哦，口气倒是不小。那你说说，这流程怎么走？货去哪儿？损耗怎么屏障？我知道一些，但不全懂。但我也不需要全部知道。长官，您把东西送来，我负责处理干净。至于这些东西是从哪儿来的，这不在我的业务范围内。在这个位置上，眼瞎耳聋才能活得长久。您说是不是这个理？你叫江哲？是。你确实比老孙聪明。老孙那死胖子总觉得掌握了别人的秘密就是筹码，可筹码这东西，只有在活着的时候才值钱。长官教训的是。行了，别给我戴高帽。既然你懂规矩，那就谈谈价钱吧。孙主管以前给您多少？46，他4，我6。不行。3。37。不，长官误会了，您7，我3。小子，想用低价来讨好我？我柴某人虽然爱钱，但也不至于占一个小孩的便宜，该是多少就是多少。我可不希望哪天被人从背后捅刀子。长官多虑了，孙主管拿4成，
是因为他得花钱打点分销渠道。我刚上任，渠道还没完全铺开，风险承担能力也不如孙主管。这一成立不是给您的，是我想买个安稳，买条长久路。我胆子小，想活得久一点，钱少拿点没关系，重要的是细水长流。您说对吗？哼，胆子小。好一个胆子小，好一个细水长流。老孙那蠢货要是能有你一半的觉悟，也不至于落到这个下场。小子，你很对老子的胃口。记好了，赤霄军第3特战大队队长，只要你嘴巴严，干活好，军方不会亏待自己人。至于老孙那种蠢货，死了也就死了。今晚会有一批刚从深空闭幕拉回来的东西，别让老子失望。另外，你在半个月前偷看老子的事，别有下次。光有力气不够，你得学会怎么用脑子干活。这几天辛苦点，光有力气不够，你得学会怎么用脑子干活。这几天辛苦点，等萧月招的人到了，你得学会怎么管理他们。主管，您怎么来了？这里又冷又腥的，别脏了您的鞋。别说这些废话。老李，工作还顺手吗？您放心，孙大壮留下那几个不安分的，全被我收拾老实了。现在大伙儿都明白，这处理中心得姓姜。没人反对。瞧您说的，借他们10个胆子也不敢啊！再说有我老李在，这帮兔崽子翻不了天。好好干，老李，实敢当新来，对厂里的流程不冲。这2天你带带他，教教他怎么管人，怎么安排活。好嘞，主管您放心，我保证把10兄弟当亲兄弟待，一定交出来。把活干好，比什么都强。主管您慢走。老板，您要的人有眉目了。按您的要求，给石敢当找2个帮手，都是退伍兵，身家清白，力气大，服从性高，只是实力停滞了才被强制退役。你看着安排。另外再招2个机灵点的实习生，放到老李的切割组去。切割组那边人手是够的。人手是够，但我不放心。老李虽然是老油条，也给我打了包票，但他刚上位，显然不能服众。为了避免他瞒着不报，找2个实习生去盯着，发现问题及时汇报。我明白了，用实习生做眼线，他们和老员工没有利益纠葛，看到的情况最真实。我明白了，用实习生做眼线，他们和老员工没有利益纠葛，看到的情况最真实。人来了以后，让他们多看。柴堆的东西请签收。乖乖，好大的家伙！弄死这玩意儿肯定花了不少力气吧？晚点再感叹，先干活。无妨。好了，你先回去休息吧，剩下的我来处理。好了，你先回去休息吧，剩下的我来处理。老板，我能帮忙。今天我跟着李哥也学了一点。以后有你忙的时候。现在听话。好。另外，以后这种场合别乱说话。谁？我江哲。你最好有要紧事。今天我这儿来了个从深空未拉莫回来的大家伙，帮我估个价。什么东西？天亮就得长腿跑了，非得现在看？谁？我江哲。你最好有要紧事。今天我这儿来了个从深空未拉莫回来的大家伙，只有胸腔有一处贯穿致命伤，其余基本完好。这东西确实值得你半夜叫醒我，我给你一个打包价，300万，剥离、去毒、分割都费大功夫，这价你翻遍黑市也算厚道。单个估呢？分拣工作我来做。镰刀前部120万，胸甲90万，飞行精群80万，复眼精骨50万，内脏神经术20万，总计360万，前提是别上边角。放心，一会儿我去找你。不错的能力，这足够吃1个星期了。你总算来了，怎么是空手？说好的东西呢？别急。空间戒指，你从哪儿弄到的？一个朋友送的。看你的反应，这东西很稀有。稀有？何止是稀有，我以前
也有一个，很珍贵吗？珍贵。这东西的官方名称叫空间折叠存储器，制作它的核心材料是一种叫做虚空囊虫的奇特异种。那东西只在深空帷幕的空间褶皱带里出现，而那个鬼地方现在还是最前线的战场。现在黑市上流通的大多是10到20立方的普通货色，价格炒到了500万上下，还有价无市。超过50立方的全被那些大财团顶级势力捏在手里，你说珍不珍贵？你这个多大？商业机密。看来这小子在平等会的地位比自己想象的要高，这样也好，地位越高，对自己未来的复仇计划就越有帮助。又回答了顾青那3个模棱两可的问题，就送了自己一份至少价值几千万的大礼。自己在顾青眼里的价值有这么大？拿人手短，顾青给的越多，所要的回报就越致命。以后这尊大佛怕是想甩也甩不掉了。手艺不错，镰刀前臂的切口平滑，没有一点多余的损伤，胸腔架壳也保存得很好，复眼晶体更是完美无死。你这技术比我以前实验室里拿100万年丝的主刀解剖师都利索。你要是愿意去星海学院那几个顶级实验室，那帮教授绝对抢着要你。大学实验室也需要黑货，搞前沿研究哪有那么多干净的材料？官方渠道的货又贵又慢，限制还多。急于出成果的教授都会从地下妖室补足材料，当然缺你这种懂行的处理师。像黑莲螳螂这种4阶异种，处理风险和倒手难度完全是2个概念。这种4阶的好东西太惹眼了，只要流入市场，各方势力的探子都会闻着味儿找过来。以我现在的渠道，为了保证安全，我1个月撑死只能洗白处理5只。既然你每个月有上限，那4阶货就不能按之前说的55喷成了，得单独算。元能核心我已经上交屏障了，这批货源头来自军方，大头利润我得拿去堵上面人的嘴，保住这条长线。既然你没法大规模接盘，那就按单次渠道买断价走。行，能搭上军方的长线也是你的本事。这批4阶材料，我找黑潮镇上的大客户单线交易，能卖280万左右。我只留20万当洗白渠道费和封口费，260万一口价买断，翻遍整个黑潮市场，没人比我给钱痛快。可以，价是谈拢了。不过你说的临时，我手里一时没这么大额不进门芯片，这次直接转你私人账户，行不行？转吧，合作愉快。以后这种货我会提前跟你打招呼。李维这儿虽然稳，但胃口太小。孙大壮留下的那些黑市商人名单，必须尽快建立联系。还有平等会，光指望小月一个人慢慢查，效率太低。看来黑潮集市是非去不可了。喂，谁他妈这么早打电话？柴队，抱歉一大早打扰您。昨晚那批货已经处理干净了。什么？老子昨晚才他妈把东西塞进你冷库，你现在跟我说处理完了？我的渠道和手艺您放心，整只货卖了360万，按照3期分账，您的252万是现在转过去还是见面谈？等着，老子一会儿去找你。